你重生后第一件事就是抬起手，对着自己的脸狠狠扇了2个大光，只因上一世的今天你喝得烂醉如泥，逼得绝望的妻子带着4岁儿子回娘家，结果半路遭遇泥石流，最后连尸骨都没能找全。虽然你后来成了身价100亿的巨头，但是这悲痛一直背负了30年。既然老天让你重活一世，你绝不让悲剧重演。此时陈峰费力撑开眼皮，简陋的屋内一股劣质散装白酒的酸臭味，呛得人直犯恶心。东东带着哭腔说：“妈妈，你别走，我害怕。”一个带着哭腔的小孩声音钻进陈峰耳朵，扎得他生疼。陈峰转过头，眼睛猛地瞪大。不远处那个掉漆的绿皮大衣柜前，一个身子瘦弱的女人正背对着他，她死死咬着嘴唇抹眼泪，把几件旧衣服往一个破旧的绿帆布包里塞。女人旁边站着个瘦骨伶仃的小男孩，顶多4、5岁，头发枯黄，穿着一件大2号的旧毛衣，死死拽着女人的衣角，哭得上气不接下气。沈素云，东东！陈峰浑身一抖，像触电一样从硬板床上弹起来，他扬起手，对着自己的大腿狠狠掐了一把，钻心的疼。这不是做梦，他真的重生了。他回到了这个让他难受了一辈子、后悔了一辈子的下午。前世这个时候，他因为木材厂效益不好被开除，整天破罐子破摔。今天中午更是偷拿了家里最后一点救命钱，跑去跟几个狐朋狗友喝得烂醉。妻子沈素云彻底绝望，收拾东西带着儿子东东回娘家。结果就在回娘家的必经之路上，遇到大暴雨和山体滑坡，几百吨的泥石流冲下来，母子俩连尸骨都没能找全。那场灾难之后，陈峰彻底醒悟，他戒了酒，拼了命往上爬，凭着一股不要命的狠劲，他把生意做到海外，成了身价100亿的商业巨头。可再多的钱也换不回老婆孩子的命，那份愧疚折磨了他整整30年。陈峰大口喘着粗气，眼眶通红。老天爷开了眼，让他带着前世几10年的宗师手艺和满脑子的植物学知识，又回到了这个家还没散的节骨眼。陈峰大吼了一声素云，陈峰大吼一声，连鞋都顾不上穿，光脚踩在冰凉的水泥地上。他2步跨过满地的空酒瓶子，一把按住那个装了一半的破帆布包。沈素云吓了一大跳，身子猛打个哆嗦。他转过头看着陈峰，那张原本清秀的脸上满是憔悴，他眼里没有怒火，只有死气沉沉的绝望。沈素云声音沙哑，语气出奇的平静，说：“你放手。”沈素云说：“陈峰，这日子真没法过了，我受够了。”陈峰死死攥着帆布包带子，手背上青筋暴起，说：“素云，你听我说，今天外面天气不好，马上要下大暴雨，路上绝对不能走。”沈素云说：“下暴雨又怎么样？死在外面也比在这个家里活活饿死强。”沈素云眼泪直往下掉，她用力扯着包，声音带上哭腔。沈素云说：“小涛明天就要交高中的学费，那可是全家供出来的尖子生啊。”沈素云说：“东东半个月没沾过一点油腥，天天晚上饿得睡不着觉。”沈素云指着陈峰的鼻子，手指头直哆嗦，说：“我起早贪黑。”沈素云说：“没日没夜的胡火柴盒，手指头都磨出了血。”沈素云说：“好不容易攒下那25块钱，问陈峰呢，全拿去换了马尿喝，说陈峰不是在喝酒，是在喝他们娘俩的血啊。”听到这话，陈峰心里直滴血，恨不得拿刀把自己活剐了。沈涛是沈素云的亲弟弟，今年刚考上县里的重点高中，成绩全县前3，这25块钱要是交不上，沈涛的学业就彻底毁了。沈家2老能气得进医院。陈峰说钱他会想办法，他一定想办法弄回来，让沈素云先把包放下。陈峰急切地说。沈素云问陈峰去哪想办法，一把甩开陈峰的手。沈素云自嘲地笑了一声，问陈峰去借，他那帮狐朋狗友现在谁还肯借给他1分钱？沈素云问陈峰去挣，厂子都不要他了。沈素云说陈峰天天除了喝酒就是睡觉，拿什么挣？两人拉扯间，呲啦一声，破旧的帆布包拉链被扯坏了，几件打满补丁的旧衣服散落一地。东东吓坏了，躲在沈素云身后怯生生看着陈峰。东东小手里紧紧攥着半块干硬的窝窝头，小声抽泣着叫爸爸。东东说别打妈妈，他不吃肉了，吃窝窝头就行，让爸爸别打妈妈。这句别打妈妈像尖刀一样扎进陈峰心窝。前世自己到底是个什么混蛋，喝醉了不仅骂人，还动手砸东西，连亲儿子都怕他怕成这样。陈峰深吸一口气，松开抓着帆布包的手，紧接着抬起右手，啪，一记响亮到极点的耳光在狭窄的屋子里炸开。陈峰这下用了全力，没半点留手，他半边脸直接肿起，嘴角裂开，血丝顺着下巴流了下来。沈素云吓得往后倒退2步，后背重重撞在衣柜上。沈素云满脸震惊的瞪大眼睛，东东更是吓得扔了窝窝头。东东双手死死捂住嘴巴，连哭声都憋了回去。没等沈素云反应过来，陈峰反手又是一个耳光，啪，这下打得更狠，陈峰自己耳朵都嗡嗡作响，眼前直冒金星。沈素云终于忍不住喊出声，问陈峰发什么疯。沈素云下意识伸手想拦，可手伸到半空又停住了。陈峰说这2巴掌是打他以前不是个东西，打他猪狗不如。陈峰抬起手背抹了一把嘴角的血迹，他站直身子，目光直直看着沈素云。他没像以前喝醉酒那样撒泼，也没跪在地上哭着求饶，前世在商海里摸爬滚打几10年练出来的商业巨头气场，在这一刻全散发出来。那眼神极其沉稳，就算天塌下来他也能顶住。沈素云愣住了，他跟陈峰结婚5年，从来没见过他露出这种眼神。以前的陈峰眼里全是浮躁和窝囊，可现在眼前这男人的眼睛亮得吓人，透着一股让人想去相信的安稳劲儿。陈峰说素云，他知道他现在就是个混蛋，他说什么他都不信。陈峰语气平稳，字字句句砸在地上都有响，没半点开玩笑的意思。给我3天时间，这3天你带着东东就在家待着，哪也别去，外面马上要下大暴雨，不安全。3天之内，小涛的学费，东东的肉钱，我一分不少的摆在你面前。沈素云咬着发白的嘴唇，眼泪在眼眶里打转，问拿什么保证？别又出去惹事，咱们家已经赔不起医药费了。如果我做不到，陈峰直接打断他，没有半点犹豫。3天后咱们去办离婚手续。这话一出
出，屋里一下安静了，只能听见墙上那个旧挂钟滴答滴答走动的声音。东东归你，这个家剩下的所有东西全归你。我陈峰光着身子走人，以后绝不踏进你家门半步，更不会再去打扰你们一家的生活。我发毒誓！沈素云死死盯着陈峰的眼睛，想从里面找出撒谎的痕迹，可是没有。陈峰的眼神清澈的像井水，坚定的让人心慌。离婚这2个字，以前沈素云绝望的时候提过无数次，陈峰每次听见都是一通疯狂打砸，甚至拿菜刀比划说死都不离，要互相折磨一辈子。今天他居然主动提出来了，而且说的这么绝，这么干脆。足足过了1分多钟，沈素云紧绷的肩膀终于慢慢垮了下来，她深叹口气，像是一下子被抽干了力气。好，陈峰，我就再信你最后一次。沈素云弯下腰，把散落在地上的旧衣服一件件捡起来，重新塞回破帆布包里，但她没有再往外提，而是把包推到了衣柜最角落。就3天，3天后你要是拿不出钱，我们就去办手续，别再拿刀吓唬我。说完，她拉起东东冰凉的小手，说：“东东，走，去洗把脸，妈给你弄点热乎乎吃。”东东1步3回头的看着陈峰，大眼里还带着泪花。他捡起地上的半块窝窝头，跟着沈素云去了外屋土灶台。看着母子俩安全的背影，陈峰长吐一口气，后背立马出了一层冷汗。稳住了，只要今天他们没出门，前世那场要命的山体滑坡就跟他们没关系了，命保住了，剩下的就是钱的问题。陈峰转身走到窗前，一把推开破木窗，一阵带着泥土腥气的凉风吹进来，远处天空黑压压一片，雷声轰隆隆响，暴雨马上就来。林场外面是一片一眼望不到头的原始大森林。90年代的东北林区还没经过大规模开发，里面到处是没被发现的宝藏。他低头看了看自己的双手，手指虽因常年干粗活长满老茧，那双手骨节分明，稳得出奇，透着股让人心安的力道。前世他是顶尖的植物学大拿，这大山里哪个月长什么草，哪个坡出什么菌子，哪片林子藏名贵木材，他闭着眼睛都能画出地图。加上他那手绝顶的木雕手艺，别说25块钱学费，就算几万块钱，在这遍地黄金的年代也是弯腰捡钱的事。陈峰转身走到床头柜前，拉开最底下的抽屉，翻出一个生锈的铁皮盒子，打开盒子，里面躺着几把发暗的雕刻刀，还有一根他捡野猪骨头自己打磨的骨针。这套工具是他刚进林场当学徒时置办的宝贝，后来沉迷喝酒，早扔在角落落灰了。陈峰拿起那根骨针，在指尖一拨，骨针在他手里像活了一样上下翻飞，稳、准、狠，手感全都在。他把雕刻刀和骨针揣进怀里，又在墙角找了个结实的麻袋卷吧塞进后腰皮带里。这时候，沈素云端着2碗稀的能照出人影的玉米糊糊走进来，正好看见陈峰在收拾东西。沈素云半信半疑盯着他，问他干什么去，生怕他又跑去小卖部赊酒喝。陈峰转头冲他笑了笑，大步往外走。村口几个大娘蹲在墙根摘菜，瞧见陈峰出来，立马凑一块嘀咕。陈峰看都没看他们一眼，脚下生风，直接扎进村后的大山。大山外围早被村里人翻了个底朝天，连个野蘑菇都没剩。陈峰压根没停步，他脑子里的目标很明确，深山里的老熊岭。这地方在深山老林里，到处是悬崖峭壁，听说早年有黑瞎子出没，村里最老道的猎户都不敢往里钻。但陈峰一点不怂，前世他是顶尖的植物学专家，带队在这片山里扎过3个月帐篷，哪条沟长啥草，哪个坡有几棵老树，他闭着眼都能摸过去。山路越来越陡，野草比人还高。陈峰闷头爬了2个多小时，汗水把粗布褂子全湿透了，步子却一步没慢，扒开带刺的灌木丛，眼前豁然开朗。这是一条背阴的山沟，地上铺着厚厚一层烂树叶，踩上去软绵绵直冒水汽。沟里密密麻麻全是2人合抱粗的红松树。陈峰擦了把汗，眼睛直放光，说就是这儿了，黄金谷。松茸这玩意儿娇贵得很，人工种不活，非得长在50年以上的红松或栗树底下，还得配上这种不干不湿的腐叶土。他快步走到一棵最粗的红松底下，蹲下身，拿柴刀轻轻拨开厚厚的松针，刚扒拉2下，一股浓郁的鲜香味直往鼻子里钻。低头一看，黄褐色的菌盖顶破土层，圆滚滚的像个没撑开的小伞包，顺着树根一扫，好家伙，一窝挨着一窝，密密麻麻全是冒头的松茸。这品相，这块头，陈峰心跳都加快了。这可是极品铜茸，伞盖全包着没裂开，肉最厚实，香味全锁在里头，放几十年后一斤少说大几千。就算在90年代初，市里高级饭店和那些卖给老外的2道贩子，也是拿大把钞票抢着要。激动归激动，陈峰的手稳得很，采松茸是个技术活，普通人拿铲子挖或直接拔，一不小心扯断地下菌丝，明年这地儿连根都不长。要是弄破点皮，卖相一差，价格直接对半砍。陈峰摸出怀里那根又细又硬的野猪骨针，他2根手指捏着骨针，顺着松茸根部往下2厘米斜扎进土里，手腕轻轻往上一挑，只听吧嗒一声轻响，一朵10几厘米长、胖乎乎的松茸完整滚进他手心，根部的泥完好无损，白色菌丝一根没断，干干净净。陈峰咧嘴笑了，说手艺没丢。接下来他就像个干活机器，扎针、挑土、收菌子，动作一点不卡壳。骨针在手里上下翻飞，专挑个头大没开伞的极品下手，稍微小点或开伞的，他碰都不碰，拿松针重新盖好留着继续长。不到半小时，腰上的大麻袋就鼓了。陈峰拎着麻袋掂了掂分量，少说也有10斤，10斤极品松茸，老婆的肉钱，小舅子的学费，全有着落了。扎紧麻袋口，陈峰站起身，捶了捶酸痛的后腰，正准备原路下山，一阵山风吹过，他鼻子猛地抽动2下，不对劲，风里除了土腥味和鲜味，还夹着一股极淡的苦香味。闻上一口，
口，脑子都跟着清醒不少。陈峰停下脚步，顺着风向盯住山沟更深处，他拎着麻袋往里走了50-60米，越过乱石堆，视线死死盯住前方。乱石堆中间横着一棵焦黑的粗壮枯树，树干中间劈开一道大口子，周围木头全碳化了，黑漆漆的，明显是被雷劈过的朽木。陈峰凑近几步，眼睛一下瞪圆了，那道焦黑的裂口处竟然长着一株脸盆大小的野生紫灵芝，这灵芝通体暗紫，表面油光发亮，边缘还有一圈金黄色的边。最绝的是它层层叠叠长了好几层，像朵紫云彩死死扒在黑木头上。陈峰眼睛都看直了，说老天爷赏饭吃啊，这绝对是上了年份的老货。野生紫灵芝本来就稀罕，长这么大个头还长在雷击木上的，更是难得一见。雷击木历来是做文玩雕件的极品料子，现在紫灵芝和雷击木长一块了，简直就是一沓沓厚厚的钞票摆在眼前。陈峰脑子转得飞快，要是直接掰下来，顶多按药材卖个几百块，但他可是宗师级的木雕手艺人，在他眼里，这根本不是药材和朽木，而是件天然的艺术品胚子。焦黑的雷击木纹理像极了陡峭山崖，那株紫灵芝就是悬崖上生出的祥云，不能掰，绝对不能掰，得连根带木头一整个弄回去。陈峰把麻袋放一边，抽出柴刀围着雷击木转了2圈，找准下刀位置。他没瞎砍，看准枯木的裂纹走向，双手握紧刀把，用刀背冲着裂缝狠狠砸下去，咔嚓一声闷响，木头裂开一条缝。接着他手腕一翻，挥起柴刀顺着裂缝一刀接一刀劈砍，木屑横飞，硬木头震得他虎口发麻生疼，但他眉头都没皱一下。前世雕刻大型根雕练出的手劲和眼力全用上了，每一刀都精准避开灵芝根部，只剃掉多余朽木。10几分钟后，伴随最后一声脆响，一块半米长、带着完整紫灵芝的雷击木疙瘩被他硬生生从主干上剥了下来。陈峰双手抱住木头，沉甸甸的少说有20-30斤，他累得一屁股坐地上大口喘气，汗顺着下巴直滴。但看看旁边的半麻袋松茸，再看看怀里的无价之宝，嘴角直接咧到了耳根子。这趟进山赚大发了。歇了一会儿缓过劲，陈峰找了些软和的干树叶，一层层垫在麻袋里，把松茸护得严严实实。那块带着灵芝的雷击木，他脱下外头粗布褂子裹紧，牢牢抱在怀里。天色渐暗，山林起雾，陈峰抱紧怀里的宝贝，拎起麻袋，大步往山下走去。直到天黑透，陈峰才摸回林场职工大院，推开直掉木渣子的破门，屋里黑灯瞎火。媳妇沈素云和女儿东东早睡了，他轻手轻脚进院，先把半麻袋松茸抱进灶房，塞水缸后头，拿破箩筐严严实实倒扣上。这可是明天进城换大钱的命根子，绝不能让老鼠啃了。安顿好松茸，他死死抱着裹衣服的雷击木溜进杂物棚。棚里有张缺腿方桌，底下垫着半块砖。陈峰把沉甸甸的木头往桌上一放，摸黑翻出半盒火柴，点亮沾满油泥的煤油灯，火苗一窜，照亮了桌上黑乎乎的树疙瘩。他没急着动手，转身去破木箱翻工具。家里穷得叮当响，根本没像样的雕刻刀，翻了半天，只找出把崩了2个豁口的旧柴刀，还有2把林场发的老式平头刻刀，刀刃全钝成了铁片，长满黄锈。陈峰说了声就凑合用吧。陈峰端来半盆凉水，抽出垫桌角的碎砖当磨刀石，用力蹭起来。没一会儿，铁锈全磨掉，刀刃锃亮，在灯下泛着冷光。他拉过小板凳坐下，双手撑膝，死死盯着雷击木。这木疙瘩长得实在没法看，左半边被雷劈过，烧得焦黑，全是干裂口子，一摸直掉黑渣；右半边坑坑洼洼，快烂透了。唯独顶部斜侧长着那朵紫灵芝，伞盖肥厚，泛着一圈圈紫红亮光，看着就招人稀罕。换成普通木匠或火车站倒买倒卖的二道贩子，看见这玩意肯定二话不说，一刀把灵芝气根割下来卖药材，剩下的破木头劈了烧火。但在陈峰这个前世玩了几十年根雕的宗师眼里，这么干就是造孽。陈峰说这裂纹和雷劈焦痕就是老天爷给的最好底子。陈峰摸着粗糙的木纹，脑子里飞快过着前世见过的大件，他要在不动灵芝一根毫毛的前提下，把这块扔大街都没人捡的废木头变成能让城里有钱人掏空口袋的艺术品。眼睛顺着木头长势上下扫了2遍，他的目光死死咬住正中间那块凹陷的朽木。有了！陈峰一拍大腿，两眼冒光，这凹陷的形状加上旁边焦黑的纹理，活脱脱就是一个天然的山洞石壁。那朵紫灵芝不偏不倚，正好悬在凹陷处正上方，就雕个达摩面壁。陈峰咧嘴一笑，一把抓起磨好的刻刀，不用草图，也不用炭笔画线，前世几十年的手艺全在骨子里。他脑子里早装好了一尊活生生的达摩像。他深吸一口气，眼神立马变得像头盯上猎物的老狼，透着股狠劲。唰，第一刀下去，刻刀顺着木纹狠狠扎进，手腕用力往上一挑，一块废木头直接飞出去砸在土墙上。紧接着，陈峰手里的刻刀上下翻飞，哧哧哧的削木头声在闷热棚子里连成一片，木屑刷刷往下掉。他根本没刮那些雷劈焦的黑皮，反而顺着焦黑边缘下刀，刀锋紧贴碳化层，一点点掏空中间朽木。没半小时，一个天然的石窟轮廓就被硬挖了出来，外围那圈黑乎乎的雷击痕迹，正好成了幽暗深邃的山洞石壁。大框架定好，接下来见真功夫。陈峰扔下大刻刀，换了把小号平头刀，凑到木头跟前。他在石窟中间凸起的木料上开始雕达摩身子。普通木匠雕人像，非把衣服褶皱刻得整整齐齐，死板的像木桩子。陈峰不一样，他直接利用木头本身扭曲的裂纹，顺势拉出几道长线，几刀下去，达摩宽大的袈裟就出来了，衣摆随风飘动，看着特别自然。最难弄的是脸，雷击木硬的像石头，刻刀钝，稍不留神崩了口子，稍不留神崩了口子，整块料就毁了。陈峰大拇指死死顶着刀背，一点点往下压，刻刀划出细小碎屑。他先掏出眼窝，再顺着木头细缝，刻出达摩紧闭的双眼，接着是高挺鼻梁和乱蓬蓬的胡子，每一刀都精准到了极点，每一刀都精准到了极点，多一分嫌深，少一分嫌浅。杂物棚闷热的像蒸笼，陈峰的粗布褂子早被汗泡透，汗
汗珠流进眼睛，辣得生疼，他连擦一把都顾不上，心思全在刀尖上。右手虎口被刀把磨出2个血泡，钻心的疼，但他眉头都没皱一下，手上动作稳得像铁。最后一步，陈峰停刀，盯着达摩头顶那朵紫灵芝，灵芝伞盖朝下，微微倾斜。他用刻刀在灵芝根部周围的木头上轻轻刮出10几道放射状细纹，细纹一加，原本孤零零的灵芝瞬间变样，成了一团紫色的佛光，正从达摩头顶散发出来，把整个幽暗石窟都照亮了。最后一刀收尾，刮进底座毛刺，他长吐一口气，瘫坐在小板凳上大口喘气。他拿过破抹布擦净木雕灰尘，双手端起煤油灯凑近细看，灯光打在木头上，陈峰自己都倒吸一口凉气。这件达摩面壁绝了，焦黑的雷击木成了深邃石壁，达摩盘腿坐在石窟里，双眼紧闭，袈裟和木头纹理完全融合，一点看不出刀砍斧劈的痕迹，木头自己就长成了衣服的样。最绝的是头顶那朵紫灵芝，紫红光则配上放射状刻痕，活脱脱一轮悬在半空的真佛光，整件东西看着又老又神秘，好像木头里本就藏着个活达摩。陈峰只是用刀把他请了出来，这手艺放几10年后的京城大拍卖行，也是能让大老板们抢破头的宝贝。陈峰看着起满血泡直打哆嗦的右手，咧嘴笑了，有了这件东西，女儿东东下半年的学费，家里买肉买米的钱全都有指望了。天刚亮，陈峰背着破竹篓出门，篓里装满刚采的鲜松茸，上面盖着带露水的松针和破报纸，他怀里紧紧抱着几层破布裹着的达摩面壁木雕，坐了2个多小时颠簸的破客车，车厢里全是汽油和汗臭味。陈峰死死护着怀里的布包，这可是他翻身的底牌。上午9点多，车到市火车站广场，陈峰一跳下车，热浪和叫卖声扑脸而来。90年代的火车站最乱也最热闹，扛大包的、拉客的挤成一团。陈峰看都不看，眼睛直接盯上广场角落几个抽烟到处看的男人，这些是倒买倒卖的，专收乡下土特产，转手赚大钱。陈峰一眼看中个胖子，挺着大肚子，带粗金链，花衬衫敞着领口，正坐在3轮车上抽闷烟。这人叫李胖子，是这一片有名的头头，专收高档山货。陈峰紧了紧布包，背着竹篓大步走过去。陈峰问老板收货吗？把竹篓往3轮车前一放。李胖子眼皮都不抬，吐了口烟圈瞥他一眼，见陈峰穿着洗发白的破褂子和烂边解放鞋，一看就是穷山沟出来的。李胖子拉长声音说：“收啊，带啥好东西了？干蘑菇还是木耳？先说好，次品我可不要。”一脸不耐烦。陈峰没吭声，弯腰掀开报纸，拨开松针，立马一股浓郁奇特的香味飘了出来。李胖子本还半眯着眼，闻到味儿眼睛猛地瞪圆，他连烟都不抽了，一把扔地上踩灭，大肥身子从车上弹起来，几步凑到竹篓前。竹篓里一朵朵胖乎乎、顶着圆润小伞盖的松茸码得很齐，个头匀称，一点没破，最关键是全都没开伞。李胖子咽了口唾沫，他干这行好几年，太知道这玩意儿多值钱了。平时10天半个月碰不到几朵极品，这穷小子居然弄来一整篓。李胖子心里激动得直跳，脸上却马上装出嫌弃样，撇着嘴随便扒拉2下，摇头说：“啧啧，兄弟，你这蘑菇不行啊，你看这都没长开呢，全是个骨朵，这玩意儿不好卖，吃着发财。也就我心善，看你大老远背来不容易，这样吧，1块5一斤，这些我全部买下，就当交个朋友。1块5在当时能买大半斤猪肉，算好价了。”可陈峰连价都不还，直接盖回松针，铺好报纸，弯腰就要背竹篓。李胖子急了，一把按住竹篓边，问陈峰：“哎，兄弟，你干啥去？”陈峰直起腰冷笑说：“老板，你这生意做的可不地道啊，拿我当傻子糊弄呢？你满广场打听打听，极品铜茸，全都是5到7厘米的标准长度，一朵开伞的都没有，你给我1块5。”李胖子被戳破心思，肥肉抖了抖干笑2声说：“兄弟，你这话说的，这玩意儿在咱们这地界真卖不上价，2块，2块1斤顶天了。”陈峰拍开他的手，往前凑了一步，压低声音说：“老哥，咱打开天窗说亮话，你收这批货是准备下广子吧？走特快皮车直发羊城，转手就卖给过海的东洋客。这种没开伞的极品铜茸，在那边叫海鲜，专门供给出海的大鱼，一斤到了羊城，少说卖30块往上。你搁这儿给我开2块钱的价，这刀宰的也太狠了点吧？”这话一出，李胖子像挨了一棍子，整个人僵住。他瞪大眼看着这穷小子，后背直冒凉气。这小子怎么懂这么多？下广子、东洋客可是他们圈里最核心的机密行话。这年头倒买倒卖抓的严，大家全偷偷摸摸干。他不仅懂门道，他对羊城那边的底价行情都摸得透透的。李胖子收起轻视的嘴脸，重新打量陈峰。这小子穿得破，但站得笔直，眼神盯人像刀子，一点不怂。李胖子声音都变了，透着小心问：“兄弟，你混哪条道的？”陈峰懒得废话，说：“混哪条道你别管，赚你的钱就行。”伸出5根手指头说：“5块钱1斤，少1分不卖。你要是嫌贵，我马上背着货去广场对面找老王，他昨天刚走了一批货，现在肯定缺货填窟窿。”老王是李胖子的死对头，2人平时抢生意死掐。一听陈峰要去找老王，李胖子彻底绷不住了。这批极品要是落到老王手里，那孙子非得在自己面前显摆半个月。再说5块钱收进来弄到南方，1斤照样净赚20多，绝对不亏。李胖子一把拉住陈峰胳膊，咬着牙满脸肉痛说：“别，兄弟，留步，5块就5块，这货我要了。不过咱们可说好，这篓子底下不能掺沙子坏果啊。”陈峰把竹篓推过去说：“你尽管过秤。”李胖子赶紧从车座下拽出大秤，小心把松茸倒进大网兜。他查得特别细，一朵一朵看，生怕掺了烂的或者开伞的。结果越看越心惊，整整1篓全是极品，连泥巴渣子都刮得干干净净。李胖子边挂秤砣边竖大拇指说：“兄弟，你这手艺绝了，采山货是个行家。”秤杆高高翘起说：“10斤高高的，算你10斤。”李胖子不含糊，直接把货装进自己大麻袋，从贴身内兜掏出厚厚的塑料皮钱包，他沾了点唾沫，数出5张崭新的10元大团结递过去。陈峰接过钱，当
当面把5张票子正反面仔细摸了一遍，确认不是假钞，叠好塞进贴身内衣口袋，还在外面用力拍了2下。50块钱，在普通工人月工资才30-40块的年代，这绝对是笔巨款。女儿东东30块的学费有着落了，剩下的够买米买面，还能割几斤大肥肉给老婆好好补身子。陈峰摸着胸口硬邦邦的票子，长出了一口气：兄弟，以后还有这好货，直接来找哥哥我，价钱绝对亏待不了你。李胖子边咂麻袋口边套近乎。陈峰回了声再说吧，背起空竹篓转身就走。50块钱只是解了急，真正能让他彻底翻身，让大伯一家闭嘴的大头还在怀里抱着呢。陈峰没去客运站，顺着火车站前的大道直奔市中心。半小时后，他抱着破布裹着的灵芝根雕，推开博古轩的玻璃门，店里宽敞亮堂，红木柜台擦得锃亮，架子上摆满瓷器玉器，一看就是有钱人来的地方。一个穿灰布长衫的伙计正拿着鸡毛掸子扫灰，听见门响斜眼瞥过来，等看清陈峰那一身洗得发白的破工作服和沾满黄泥的胶鞋，伙计的脸吧嗒一下就沉了。伙计挥着鸡毛掸子就往外赶人，说爱干啥的要饭去后街，别把我们店的地砖踩脏了。陈峰没拿正眼瞧他，大步走到红木柜台前，把怀里那团破布包着的物件砰的一声放在台面上。陈峰声音不大，但透着股硬气，说我来卖东西，叫你们掌柜的出来。伙计气笑了，拿掸子敲着柜台，说你当这里是废品收购站呢？我们博古轩收的都是真金白银的老物件，你拿团破布包个垃圾就想骗钱，赶紧滚！说着，伙计伸手就要推陈峰的肩膀，陈峰反手一把扣住伙计的手腕，稍微一用力，伙计就疼得嗷嗷直叫。里屋布帘子被掀开，走出来个戴金丝眼镜、穿绸缎褂子的中年男人，正是博古轩老板周先生。周先生问怎么回事，吵吵闹闹的像什么话？伙计捂着手腕推到一边，恶人先告状，说老板这叫花子来捣乱，拿个破布包说要卖东西。周先生上下打量陈峰几眼，眉头微微一皱，但面上还是带着笑，说这位小兄弟，我们店里规矩大，只收有年头的好东西，你这包里装的是什么宝贝啊？陈峰松开伙计拍拍手上的灰，没接话，直接掀开柜台上的破布，黑红相间的达摩面壁根雕稳稳当当露了出来。周先生原本没当回事，可眼神刚落在根雕上，整个人直接定住了。他快步上前，一把推开碍事的伙计，从上衣口袋掏出个带金边的放大镜，身子几乎趴在柜台上，脸贴的离根雕只有几厘米远。周先生声音都在打颤，说这是雷击木，不对，这红色的是活的。陈峰双手抱胸，语气平淡的开口解释，说百年老熊岭雷击崖柏配上3年生的野生紫灵芝，这灵芝不是粘上去的，是顺着雷击木的裂缝自己长出来的，天生天养的底子，我顺着长势借着焦黑木纹雕了个达摩面壁。周先生猛吸一口凉气，拿放大镜的手抖得像筛糠，他顺着达摩的衣褶看去，那刀痕细得跟头发丝一样，没有一点卡顿，一刀到底，把雷击木的硬和灵芝的柔连在了一起。周先生猛地抬头，死死盯着陈峰，眼珠子都快瞪出来了，说这刀法这线条没有多余的废刀，每一刀都顺着木纹的脾气走着，难道是？陈峰吐出4个字：游丝毛雕。周先生惊得连退2步，后背咣当一声撞在身后的博古架上，架子上的青花瓷盘晃了2晃，差点掉下来。周先生问陈峰，失传快50年的游丝毛雕，你怎么会这门手艺？周先生指着陈峰，嘴唇直哆嗦。陈峰冷笑一声说，手艺就是手艺，有什么会不会的？周先生打开天窗说亮话，这物件您收不收？周先生深吸好几口气才缓过来，他干这行大半辈子，一眼就看出这东西的价值，要是摆在店里当撑门面的宝贝，绝对能把京城那些大老板的魂都勾来。周先生擦了擦额头的汗说，收，当然收，小兄弟你是个高人，你开个价，只要我能拿出来，绝不还口。陈峰看着周先生急切的眼神，伸出右手五指张开。周先生试探着问了一句50。陈峰摇摇头，眼神直接盯过去说500。旁边的伙计尖叫起来，声音刺耳的像被踩了尾巴的猫。伙计喊道500，你穷疯了吧？一个破木头疙瘩加个野蘑菇，你敢要500？现在厂里的8级工1年都挣不到500。周先生脸色也变了，眉头拧成个死结。周先生搓着手，语气带着商量说，小兄弟，500块钱确实太高了，你这东西手艺确实绝，但毕竟不是古董，没有历史年头，我看200块钱已经是天价了。陈峰二话不说，抓起柜台上的破布，熟练的把根雕一裹抱在怀里。陈峰说，周先生既然觉得不值，那咱们就别耽误彼此的时间了。陈峰转身就往门外走，说，省城懂行的老板多的是，我费点脚力坐趟火车就是了。1步2步，陈峰走的没有一点犹豫，手已经搭在玻璃门的把手上。周先生急眼了，大吼一声冲过去，一把死死拽住陈峰的胳膊，他咬着牙心疼的直抽抽，眼睛却盯着陈峰怀里的破布包，生怕这宝贝飞了。周先生跺了跺脚，像是下了天大的决心，说500就500，我要了。一旁的伙计下巴都快掉地上了，结结巴巴的说，老板500块啊，这够咱们店大半年的流水了。周先生瞪了伙计一眼说，闭嘴，赶紧去里屋拿钱。伙计吓得一缩脖子跑进里屋，没一会儿他捧着个铁皮盒子出来，满脸肉疼的数出50张崭新的大团结放在柜台上。陈峰走回去放下根雕，拿起那叠钱手指翻飞，快速点了一遍，500块，一分不少，加上之前卖松茸的50块，陈峰现在怀里揣着整整550块钱，在普通工人月工资才30-40块的90年代初，这绝对是一笔巨款，能在市里买下半个小院子了。陈峰把钱分成2卷贴身塞进内衣口袋里，外面还用手按了按。有了这笔钱，东东的学费算个屁，大伯一家那副势利嘴脸，他今天就要回去狠狠抽烂。走出博古轩，陈峰直奔市里最大的供销社，一进门他没半分犹豫，直接走到粮油柜台。陈峰说，同志，给我来50斤富强粉，30斤大米。陈峰把2张大团结拍在玻璃柜台上，声音洪亮。售货员是个胖大姐，正织着毛衣，听见这话手一抖，毛线掉在地上。胖大姐瞪大眼睛上下打量陈峰，问多少？50斤白面，30斤大米。胖大姐又问，大兄弟，你家办喜事啊？这得要多少粮票？你有吗？陈峰直接掏出一叠全国通用的粮票和一把零钱，说粮票管够。陈峰又补了一句，钱也管够，让他赶紧
紧撑。看着那厚厚一叠钱票，胖大姐眼睛都直了，赶紧放下毛衣麻利的装袋过秤。买完细粮，陈峰又转身去了肉摊，案板上摆着半扇刚杀的猪，肥肉足有2指厚。陈峰指着排骨说：“这半扇排骨我全要了。”陈峰又说：“再给我切10斤五花肉，要最肥能熬油的那种。”肉摊老板是个满脸横肉的汉子，听见这话愣住了，手里的剔骨刀停在半空，问大兄弟：“你开玩笑呢？”肉摊老板又说：“这半扇排骨加10斤五花，得好几10块钱呢。”陈峰懒得废话，直接掏出5张10块的票子拍在案板上，说少废话。陈峰怒喝了一声，让老板赶紧割肉。周围买菜的大妈大婶全围了过来，看着陈峰这买法，眼睛里全是羡慕。有人感叹：“哎呦喂，这是哪家的大老板啊？买肉都是论10斤买的。”又有人说：“那五花肉多肥啊，这得熬多少猪油，够吃大半年的了。”陈峰没理会周围人的议论，拎着沉甸甸的肉和排骨一头钻进旁边的百货大楼，直奔服装区。他一眼看中一件挂在模特身上的红色呢子大衣，颜色鲜亮，款式时髦，沈素云穿上绝对好看。陈峰指着大衣说：“这件大衣拿1件，按1.65米的身高拿。”接着他又给东东挑了一套崭新的蓝色小水手服。陈峰又买了2双厚实的牛皮棉鞋，大米、白面、猪肉、排骨，新衣服、新鞋子，大包小包挂满陈峰全身，双手都快提不下了，脖子上还挂着2串给东东的冰糖葫芦。陈峰提着小山似的物资，大步流星往客运站走。路过博古轩门口时，周先生正站在台阶上送客，看见陈峰挂满大包小包，像个移动百货商店。周先生愣了一下，眼睛一亮，赶紧走下台阶。周先生满脸期待地问小兄弟：“你这身手艺真是绝了。”周先生又问：“以后还有这等好物件吗？”陈峰停下脚步，回头看了周先生一眼，嘴角勾起一抹笑。陈峰说：“以后会有更好的。”下午4点多，长途客车在林场大院门口停下，陈峰大步跨下车。他现在活像个移动小卖部，左肩一袋50斤大米，右肩一袋50斤白面，左手拎着2条大草鱼，10几斤冒油的五花肉和2大扇排骨，右手提着装满红呢子大衣和童装的大网兜，脖子上还挂着2串冰糖葫芦。大院水井边正热闹，几个家属正洗衣服扯闲篇。最爱嚼舌根的张胖婶一抬头，整个人愣住了。肥皂吊盆里溅了一脸水都没察觉。刘大妈扯着嗓门大喊：“哎呦我的老天爷，他眼睛出毛病了！”那是陈峰。水井边一下安静了，所有人的眼珠子全死死盯在陈峰手里那块直滴油的，那是一块肥的流油的大肥肉。这年头吃顿白面饺子都得等过年，10几斤五花肉简直跟天上掉金条一样。旁边的刘大妈眼尖，瞅见网兜里的红呢子大衣，极度的直冒酸水，问这二流子干啥去了，把供销社抢了。陈峰扛着东西路过水井，张胖婶擦擦手拦住他，小眼睛上下打量，哟，发横财了，这大肥肉得有10好几斤吧？你该不会是偷了林场木头去卖了吧？那可是要进去蹲几年的。陈峰停下脚冷眼看他，以前这帮邻居没少看沈素云笑话，今天正好给老婆证明。陈峰直接揭老底，说张胖婶，他家那口子偷木头被抓罚了3月工资，大家可都没忘。怎么，你自己家手脚不干净，看别人也像贼？周围妇女捂嘴偷笑。张胖婶气得脸发紫，指着他骂：“你个烂赌鬼嚣张什么？就你天天喝酒打老婆的德行！”张胖婶骂他能赚来这些好东西，谁信啊？刘大妈也帮腔，就是沈素云那穷酸样配穿红呢子大衣吗？穿上也不像好人。陈峰把东西往地上一放，直接从裤兜掏出一沓崭新的100元大钞。这年头大家发工资都是10块5块，谁见过这么厚一沓大票子？陈峰拿着钱在手里拍得啪啪响，说看清楚了，老子自己凭本事赚的干净钱，老子现在有的是钱，以后我家素云天天穿新衣服，我家东东顿顿吃大肥肉，你们就干看着眼馋吧。说完，陈峰把钱一揣，拎起东西大步朝自家破平房走去，留下一群妇女惊得半天说不出话。张胖婶盯着他的背影，极度的直咬牙。陈峰走到家门口，一脚踢开半掩的门走进去，屋里没生火，冷得像冰窖。沈素云穿着补丁棉袄坐在床沿抹眼泪，冻得通红的手正缝着破毛衣。旁边沈涛把破高中课本塞进布包，咬着牙红着眼眶说：“姐，你别哭了，我不念了，明天我就去镇上砖厂搬砖，一天挣2块，先把东东的奶粉钱凑出来，不能让孩子饿死。”东东躺在炕上，饿得连哭都没力气，小脸蜡黄，只是一抽一抽的哼唧。听到开门声，屋里3人同时抬头，陈峰心里一酸，没吭声走到桌前，把手里的东西砰的全砸在掉漆的木桌上，米面、五花肉、排骨、大草鱼，还有装满新衣服的网兜，一下把小木桌堆得满满当当。沈素云看着这小山一样的物资，整个人惊呆了，猛地站起身，针线掉地上了都没发觉，她声音直抖，眼泪直接涌出来，问陈峰：“你干啥去了？你是不是干坏事了？你快去派出所说清楚啊！咱家再穷，东东也不能有个进去蹲几年的爹啊！”沈涛也回过神，一把抓起门后扫帚，死死挡在姐姐面前，瞪着陈峰说：“他又惹什么祸了？是不是把家里的房子卖了？”看着姐弟俩防贼的架势，陈峰掏出那沓钞票直接拍在桌上，啪的一声，2000多块钱的厚度震得木桌直响。陈峰说：“素云、涛子，你们别怕，这钱干干净净，一分一毫都是我正经赚来的。”陈峰语气认真：“我进山挖到极品松茸，还用雷击木做了根雕卖给市里大老板了，这都是我凭手艺赚的钱。”沈素云不敢相信的走过去，抖着手摸了摸鲜红的五花肉，又摸了摸红呢子大衣，眼泪吧嗒吧嗒往下掉。陈峰转头从那沓钱里数出500块，直接塞进沈涛手里，说：“涛子，把课本装好。”陈峰盯着小舅子一字一句的说：“明天姐夫带你去交学费，剩下的钱当生活费，在学校好好学，必须考个大学回来，咱家的天以后塌不下来。”沈涛捏着手里厚厚的钞票，眼眶一下红透，嘴唇抖了半天，眼泪夺眶而出，一句话也说不出。陈峰没再多说，转身走到炕边，从糖葫芦上揪下一颗最大的塞进东东嘴里。小家伙尝到甜味，无神的大眼睛一下亮了，2只小手死死抱着陈峰胳膊，拼命嘬着糖衣。陈峰说：“行了，都别哭了，今天咱们吃顿好的。”陈峰麻利脱下外套，系上围裙，拿着五花肉进厨房，手起刀落切成麻酱块，生火烧锅，肉块一下锅立刻滋滋作响，煸出金黄透亮的猪油，抓把冰糖炒糖色，倒酱油加大料，盖上锅盖一焖，不到半小时
小时，浓郁的肉香味顺着门缝窗户钻出去，飘满整个林场大院。这味道太霸道，外面不知多少家小孩馋得哇哇大哭，闹着吃肉。张胖婶在家闻着味儿，气得晚饭都吃不下。屋里桌上摆着一大盆油汪汪的红烧肉和一大筐刚蒸的白面馒头。陈峰给东东夹了块最软烂的肉，小家伙一口咬下去，满嘴流油，高兴的在炕上直打滚。沈素云捧着白面馒头，眼泪和着肉汤一起咽。沈涛大口扒拉着肉，连嚼都不嚼就往下咽，边吃边抹眼泪。陈峰看着他们大口吃肉，嘴角扬起笑，转身又去厨房端刚炖好的大草鱼。第二天一大早，陈峰吃过早饭，把昨晚卖松茸和跟雕赚的几千块钱整整齐齐码进旧帆布包，拉好拉链。他冲屋里喊涛子走，姐夫带你交学费去。沈涛背着洗得发白的旧书包低头走出来，他身上那件褂子补丁落补丁，袖口都磨破了。一路上他两手死死揪着衣角，心里直打鼓。虽说昨晚吃上肉了，可学费加住宿费得好几十，姐夫真能拿出这么多钱？陈峰看透他的心思，一巴掌拍在他后背上喊，挺起胸脯，大小伙子走路驼着背像什么样子？今天姐夫不但给你把学费交齐，还得让你在学校里横着走。两人大步到了县一中教务处门外，交费的家长和学生排起长龙。陈峰带沈涛刚站进队伍，前面就传来个怪里怪气的声音，前面有人阴阳怪气的说哟，太阳打西边出来了。那人接着说，这不是咱们老陈家那个出了名的败家子吗？陈峰抬头一看，前面站着个50来岁穿挺刮灰色中山装的男人，一看就是有钱人，这正是他大伯陈建国，旁边跟着个胖乎乎的半大伙子，是他儿子陈浩。陈浩手里拿着崭新的塑料壳随身听，塞着耳机正冲沈涛翻白眼。陈峰懒得搭理，随口叫了声大伯。陈建国撇撇嘴，上下打量陈峰那身破衣服，冷笑，声音大得恨不得全走廊都听见，问他跑学校来干啥？陈建国又说又想偷学校的废铁去卖，我可警告你，这可是县一中，你别在这丢我们老陈家的人。周围排队的家长全转过头指指点点，有几个还赶紧捂住自己口袋。沈涛气得脸都红了，往前跨了一步，大喊，你别瞎说。沈涛又喊，我姐夫是带我来交学费的。陈建国像听见天大的笑话，夸张的拍着大腿笑，说交学费。陈建国又说就他陈峰要是能掏出交学费的钱，我今天倒立着爬出这个校门。陈建国继续说，谁不知道他整天烂赌，连老婆孩子都快饿死了，还在这装大款。陈浩也摘下耳机帮腔，说就是沈涛，你一个农村来的土包子。陈浩又说连件像样的衣服都没有，还想上县一中。陈浩骂到，趁早滚回林场种地去吧，这地方不是你们这种穷鬼该来的。沈涛紧紧攥着拳头，眼眶通红，咬着牙不吭声。他知道家里穷，怕给姐夫惹事。陈峰把沈涛往身后一拉，冷眼看着这父子俩，说我能不能掏出钱关你屁事，管好你自己的嘴。陈建国瞪起眼睛指着陈峰鼻子骂，说你个小兔崽子怎么跟我说话呢？陈建国又说行，我今天倒要看看你拿什么交学费，等会要是拿不出钱被老师赶出去，我看你这张脸往哪搁。队伍往前走得快，没一会儿就轮到他们。收费老师推了推眼镜，头都没抬，问叫什么名字，交多少？陈建国一把推开陈峰，抢先挤到桌前，掏出个厚厚的牛皮纸信封，一脸得意的抽出几张钞票拍在桌上，故意把钱抖得哗哗响。陈建国说，老师先给我们家陈浩交学费住宿费全款1分不差。交完钱，陈建国转头挑衅的看着陈峰，说看见没，这才是交学费的样。陈建国又说轮到你了，掏钱啊，别在这挡道。老师拿笔看向陈峰，眼神有点嫌弃，问你呢，叫什么名字？老师又说要是钱没带够就先去凑凑，别在后面堵着别人。陈峰没吭声，直接把手伸进帆布包，全是100元大钞，崭新崭新的，用粗橡皮筋扎成厚厚一捆。他解开皮筋，直接数出10张，啪的一声拍在收费老师桌上，这声音在乱哄哄的走廊里特别响，把周围人都吓了一跳。陈峰说，沈涛学费住宿费加上1年的伙食费全交了，多出来的算预存，不够我再来补。陈峰声音不大，但底气十足，赶紧拿过钱点起来，越点手越抖。这年头普通工人一个月工资才几十块，谁家交学费直接拍1000块的？陈建国脸上的得意一下僵住，眼珠子瞪得老大，死盯着桌上那些钱，嘴巴张得能塞进鸡蛋。陈建国说这不可能，问我哪来这么多钱，是不是去抢劫了？陈建国指着陈峰，声音直抖，两条腿直打哆嗦。陈峰连个正眼都没给他。陈峰接过老师双手递来的收据，塞进沈涛手里，说收好，咱们走。陈建国只觉得脸上像被人狠狠扇了好几个大嘴巴子，火辣辣的疼。他不甘心，咬着牙跟在后面喊，装什么装？陈建国说肯定是借了高利贷来充面子，早晚被人打断腿。陈峰领着沈涛走出教务处，正好路过校门对面的高档百货商店。陈浩刚才被陈峰镇住了，这会儿回过神，拉着陈建国的胳膊死命摇，说爸，你答应过我。陈浩说交完学费给我买块手表的，我看中那块双狮表好久了。陈建国正一肚子火没处发，看陈峰也往百货商店走，立刻拉着儿子跟上去。他盘算着陈峰刚交完学费肯定掏空了口袋，这会儿进去就是过眼瘾，非得在买东西上把场子找回来。百货商店的手表柜台前摆着一溜亮闪闪的进口手表，陈峰站在柜台前扫了一眼，陈建国凑过去怪里怪气的说，怎么着？陈建国问，交完学费连买个包子的钱都没了吧，还跑来看手表，这可是进口货，你看坏了赔得起吗？陈浩也跟着起哄，说这表好几百块钱一块呢。陈浩说我们连摸都不配摸。陈峰压根没理他们，直接指着柜台正中间一块金光闪闪印着2头狮子的手表，说同志，把那块东方双狮拿出来看看。年轻女售货员看了看陈峰的破衣服，撇撇嘴，说这表288。售货员说不买别乱碰啊，刮花了你可赔不起。陈建国听了立刻笑出声，说听见没，288。陈建国说把你卖了都换不来这块表。陈峰懒得废话，
话，直接拉开帆布包拉链，哗啦一声，包里剩下的几千块现金大喇喇露了出来，红彤彤的100元大钞扎成好几捆，把包撑得满满当当。售货员眼睛一下就直了，倒吸一口凉气。陈建国脸上的笑彻底僵住，双腿一软，一把扶住玻璃柜台才没摔倒。他这辈子都没见过这么多现金随便塞在一个破帆布包里。陈峰随手抽了3张100的拍在玻璃柜台上，说拿表，不用找了。陈峰说剩下的钱就当是给你的小费。售货员赶紧拿出双时表，双手递给陈峰，腰都快弯到地上了。售货员说老板您拿好，您看这成色，绝对是正品。陈峰接过手表，直接拉过沈涛的手腕，咔嗒一声给他戴上。金色的表带在阳光下亮闪闪的，配上沈涛那身破衣服看着不太搭，却扎眼得很。沈涛吓得直往回缩手，说姐夫这太贵了，我不能要。他长这么大连10块钱都没拿过，哪敢戴将近300块的手表。陈峰按住他的手，语气很硬，说给你买的你就戴着，以后在学校看时间方便，谁要是敢看不起你，你就用这块表砸他的脸。旁边的陈浩看着沈涛手腕上的金表，眼睛都红了，口水快流下来了。他死命摇晃陈建国的胳膊，往地上一坐开始撒泼，说爸我也要买双时表。他往地上一坐开始撒泼，说爸你不给我买我就不起来了。陈建国看着陈峰包里那堆钱，再看自己干瘪的钱包，脸憋成了猪肝色。买个屁，你个败家玩意就知道要东西。陈建国气得脸红脖子粗，反手一巴掌狠狠抽在陈浩后脑勺上，陈浩被打得哇哇大哭，引得商店里的人全看过来。陈建国实在没脸呆了，感觉周围人的目光像针一样扎在身上，他连句狠话都没敢留，拽着干嚎的陈浩挤出人群跑出商店。看着大伯一家跑没影了，陈峰冷笑一声，把帆布包重新拉好背上，拍了拍沈涛肩膀，带着他大步走出商店。阳光照在沈涛手腕的金表上亮闪闪的，沈涛摸着冰凉的表盘，抬头看着走在前面的陈峰，满眼都是崇拜。陈峰停下脚步，转头看着他，说回去好好念书，家里的事不用你操心，有姐夫在，你只管安心读书。把沈涛送上回学校的客车，陈峰摸了摸兜里剩下的钱，卖山货和跟雕赚的钱交了学费，给小舅子买表，又买了肉和米面，现在满打满算就剩1000来块。90年代初，1000块钱对普通人家是笔巨款，但在陈峰眼里根本不够看。他要干实业，想把镇上快倒闭的木材厂盘下来，真要承包厂子，1000块钱连个水花都打不起来，得弄个大件去省城赚票大的。陈峰站在客车站门口盘算起来，老熊岭的山货不能指望天天有，他最大的本钱是脑子里那套宗师级的木雕手艺，想雕出能卖天价的好东西，光手艺不行，得有极品好料，普通木头雕的再好也是地摊货，只有名贵木材才能敲开有钱人的大门。陈峰想起城郊废弃的老红旗林场，早些年物资调配乱，经常有外地的杂木当成烧火柴拉过来，那地方荒了几年，说不定能去垃圾堆里捡个漏。说干就干，陈峰找路边修车摊借了辆28大杠，蹬了半个多小时，满头大汗的到了地方，大铁门锈的掉渣，院子里杂草半人高。陈峰推车往里走，刚到传达室门口，就听见里头收音机刺啦刺啦唱戏，还飘出一股呛人的汗烟味。推门进去，看门的赵叔正翘着2郎腿，守着大铁皮火炉子烤火。赵叔脚边堆着劈好的绊子，还有几根沾满黑泥的烂木头。赵叔，烤火呢？陈峰笑着打招呼。赵叔抬眼瞅了他一下没搭理，伸手从地上捡起一截黑乎乎的木头桩子，打开炉门就要往里塞。陈峰顺着那块木头扫过去，眼睛直了，那木头表面全是泥垢和裂纹，看着像烂树根，但断开的地方透着暗红色的底子，上面布满一丝一丝像牛毛一样的纹路。陈峰心里猛地一跳，小叶紫檀还是带着精心的极品老料，这玩意产自南方热带，东北根本不长，肯定是早些年外地运木材，把这块紫檀当杂木混着拉过来了。没人认得这东西，一直扔在库房吃灰，现在居然被拿来当柴烧。眼看赵叔的手伸到火苗边上，陈峰急眼了，一步跨过去，一把攥住赵叔的手腕。陈峰喊了声赵叔等会儿，赵叔吓得一哆嗦，手里的木头差点掉进灰坑，瞪着眼睛骂陈峰抽啥风，一惊一乍吓他一跳。陈峰手上用力，一把抢过黑木头，死死抱在怀里，装得一脸随意说，赵叔这烂木头看着挺沉，烧了可惜，我家东东正吵着要个木头小汽车，我看这块料大小正好，我便说要拿回去给东东刻个木头玩具。赵叔撇撇嘴，往炉子里啐了口唾沫，说啥好玩意，死沉死沉的，斧子劈都劈不开，烧起来还冒黑烟呛嗓子，你要拿赶紧拿走，别耽误他生活。陈峰二话不说，掏出2盒没开封的红塔山，直接塞进赵叔上衣口袋，说，赵叔这烟你留着抽，这木头他拿走了啊。赵叔低头一看是红塔山，眼睛都亮了，这2包烟可不便宜，顶他好几天饭钱。他乐得合不拢嘴，赶紧捂住口袋问陈峰发财了。行行行，外头那堆烂木头陈峰看上哪个随便挑，全拿走都行。陈峰抱着几十斤重的紫檀废料大步走出门，2包烟换1块极品小叶紫檀，这买卖简直是老天爷追着喂饭吃。把紫檀绑在自行车后座上，他一路猛蹬回家。刚进院子，沈素云正端着盆喂鸡，看陈峰扛着个黑乎乎的大木头疙瘩进来，他愣住了，赶紧放下盆，拿毛巾过来给他擦汗，问，峰哥你大老远跑出去？他疑惑地问他大老远跑出去咋捡根烂木头回来？东东也跑过来，围着木头转圈，拿小手戳了戳，问，爸爸这是啥呀？好黑呀。陈峰说，这可是他们家翻身的摇钱树。他抹了把汗，把紫檀重重放在院子中间，这块料子绝对是极品，但有个致命缺点，内部拉扯的劲儿太大，加上东北天气干，要是直接动刀雕刻，不出3天绝对裂开，极品料子就真成废柴了。陈峰没耽搁，直接在院子里架起大铁锅倒满水，把紫檀扔进去，喊，素云烧火，往死里加柴，大火煮。沈素云满肚子疑问，但现在对陈峰言听计从，二话不说抱来一大堆柴火生火，大火足足煮了2小时，锅里的水变成了红褐色，这叫水煮去硬力，利用热胀冷缩把木头里多余的树枝和水分逼出来，彻底打断内部拉扯力，防开裂。煮完捞出来，木头表面的泥垢全掉光了，露出紫红色底子，一股淡淡的檀香味飘满整个院子。陈峰把它搬进里屋风干了一宿。第二天一早，陈峰把门一反锁，隔着窗户跟
沈素云交代说：“素云，这2天他闭关干活，饭放门口就行，不管谁敲门，天他下来也别叫我。”沈素云重重点头，拉着东东去外屋待着，生怕弄出动静吵到他。屋里，陈峰把锋利的刻刀、凿子、木锤一字排开，他死死盯着这块紫檀，料子形状很不规则，中间有个拳头大的天然树瘤。陈峰脑子里马上有了图纸，就利用这个树瘤雕一幅百鸟朝凤图。他抓起大凿子和木锤，砰砰砰，木屑四处乱飞。陈峰的手稳得像铁钳，每一锤的力度都拿捏得死死的。多余的木料一块块剥落，大轮廓出来后，他扔下凿子，换上最小号的刻刀，刀尖在坚硬的紫檀上翻飞，快得只剩银色残影。木头硬得像石头，但在陈峰手里就像切豆腐一样顺滑。第一天，一棵结实的梧桐树破木而出，树皮纹里连细小裂缝都刻得清清楚楚。第二天，一只凤凰盘踞在枝头，尾巴上的羽毛刻得细如发丝，像被风吹着飘起来。凤凰眼睛正好利用了木头上的一点天然金星，冷冷盯着前方，像活物一样。第三天，上百只大大小小的鸟雀出现在梧桐树周围，展翅飞的，梳理羽毛的，互相打闹的，全定格在木头上了。3天下来，陈峰双手磨出10几个血泡，血水混着木屑粘在手上，他眼睛熬得通红，嘴唇干得起皮，连口水都顾不上喝。最后一步打磨上蜡，陈峰拿砂纸从粗到细把雕件打磨了5遍，糊上土蜂蜡，拿干棉布死命擦，直到木头表面亮的能照出人影。第4天早上，天刚蒙蒙亮，陈峰推开里屋的门，他浑身沾满红色木屑，头发乱得像鸡窝，像个刚从土里挖出来的野人，但那双眼睛却亮得像狼一样。沈素云正准备做早饭，听见动静赶紧走过来问峰哥：“你可算出来了，快点洗洗吃饭。”话没说完，沈素云的目光越过陈峰肩膀，看到了桌子上的东西，哐当一声，他手里的铁盆掉在地上。沈素云捂着嘴，眼睛瞪得溜圆，整个人定在原地。东东被声音吵醒，揉着眼睛跑过来，顺着妈妈的目光看过去，指着桌子大喊：“妈妈快看，大鸟要飞出来了！”桌子上那块黑乎乎的烂木头变成了一件绝美物件，紫红色的木头泛着玻璃一样的光泽，那只凤凰高高在上，羽毛华丽的扎眼，周围百鸟环绕，连最小的麻雀羽毛都清晰可见，整个雕件透着一股霸气和贵气，看一眼就挪不开眼。陈峰走过去，用满是血泡的手轻轻擦了擦凤凰的翅膀，一把将这件百鸟朝凤图装进帆布包，推门大步往外走。沈素云站在门口，把起早烙的葱油饼塞进陈峰怀里，满眼担忧地说：“峰哥，省城远，路上小心点，这木头要是卖不上价就算了，大不了咱再想别的法子。”他再三叮嘱陈峰千万别跟人起冲突。东东抱着陈峰大腿喊：“爸爸早点回来，给我买大白兔奶糖。”“放心吧，你俩在家好好的，等我回来吃肉。”陈峰揉揉东东脑袋，捏捏媳妇的手，拎起编织袋大步出门。坐了4小时绿皮火车，陈峰到了省城。这年头的省城展销会包下了市里最大的体育馆，外头彩旗飘飘放着音乐，里头人挤人，脚尖踩脚跟。陈峰拎着破袋子挤进去一瞅，好位置全让国营大厂占了，人家铺红毯摆大沙发，售货员穿统一工作服戴红花，气派得很。陈峰连单位都没有，交了5块钱散客摊位费，被工作人员打发到场馆最里头。这地方紧挨公共厕所，一股尿骚味直冲鼻子。陈峰也不嫌弃，借了张缺腿破木桌，拿砖头垫平，拉来一把吊漆折叠椅，编织袋往桌上一放，摊子就算支起来了。路人都捂着鼻子往厕所跑，谁有心思看地摊？一上午过去，陈峰摊前连个问价的都没有，挨着他旁边是个卖塑料盆的摊位，摊主是个烫大波浪卷发的大妈，穿件花衬衫。大妈一边嗑瓜子一边斜眼打量陈峰，看他穿的普通，脚上还有泥，撇嘴嘲笑说：“我说小伙子，你这化肥袋子里装的啥大宝贝啊？捂得这么严实，大老远跑省城来，就为了闻这厕所味儿。”陈峰靠在椅背上闭着眼，眼皮都没抬一下。大妈见他不理人，声音拔高8度说：“听大姐一句劝，赶紧卷铺盖回家抱老婆孩子去吧。你看看前头那些大厂，人家卖的都是真材实料的大件，你弄个破袋子摆在这，谁稀罕看啊？别浪费你那5块钱摊位费了。”陈峰依旧没搭理他，睁眼看了看墙上挂钟，快到中午了，展馆里人挤人。他站起身，慢吞吞解开编织袋，把红布包拿出来摆在破桌子上。哎呦，还挺神秘。卷发大妈吐了口瓜子皮，伸长脖子往这边瞅。陈峰捏住红布，一脚猛地一扯，红布落地，一股带着甜味的紫檀木香气，硬是把周围的厕所味给压了下去。那件百鸟朝凤图稳稳立在桌上，顶上大灯照下来，紫红色木头表面泛着玻璃一样的亮光。那只凤凰昂首挺胸，翅膀大张，每根羽毛都层次分明，像活的一样，随时能飞起来。底下一圈百鸟、麻雀、燕子、喜鹊神态各异，连绿豆大的眼珠子都雕得清清楚楚。这手艺太霸道，直接把破木桌衬得像皇帝的龙案。几个刚从厕所出来的大爷大妈停住脚，全看愣了，呼啦一下围过来。我的老天爷，这木头疙瘩雕的也太好看了！一个戴眼镜的大爷伸手就想摸凤凰翅膀，陈峰伸手一挡，笑着说：“大爷，看可以，别上手，这东西金贵，碰坏了赔不起。”卷发大妈翻个白眼，撇嘴说：“切，一块破木头还金贵上了，雕的再好看也是块木头，能当饭吃啊？能卖10块钱不？”正说着，人群外挤进俩人，领头的是个穿灰西装、梳大背头的中年男人，手里夹个鼓囊囊的真皮公文包，满头大汗，一看就是憋急了找厕所的。后头跟着个年轻助理拎着大哥大。这中年男人叫黄耀祖，南方来的大老板，专门做高档工艺品和红木家具出口生意。黄耀祖刚要跨进厕所门，闻到那股特殊香味，脚下一顿，余光往旁边一扫，就这一眼，黄耀祖整个人像被钉在地上，死死盯着陈峰的桌子，连厕所都不上了。助理在后头催老板，厕所在里头呢。黄耀祖一把推开助理，3步并作2步挤进人群，直接扑到木雕跟前。他连呼吸都放轻了，从西装口袋掏出白手套戴上，摸出高倍放大镜，弯下腰，脸几乎贴在木雕上，从凤凰尖嘴开始，顺着脖颈、翅膀看到尾巴，又沿着底下盘根错节的树枝，把每只小鸟都看了一遍，越看
看，黄耀祖拿放大镜的手抖得越厉害，额头汗珠子噼里啪啦往下掉。黄耀祖嘟囔着南方口音说：“这刀工这走线绝了，太绝了！”激动的脸都红了。他猛地抬头盯住陈峰，连连咽口水，问小兄弟：“这东西是你雕的？”陈峰点点头，语气平淡说：“林场捡的废料，打发时间练练手。”黄耀祖倒吸一口凉气，眼珠子都快瞪出来了。拿极品小叶紫檀当废料练手，这满身牛毛纹、精心密布的老料，放南方都是抢手货，更别提这手艺，刀法干净利落，没几十年功夫绝对干不出来，这绝对是宗师级人物。旁边卖塑料盆的大妈看不下去，阴阳怪气插嘴说：“这位大老板，你可别被他忽悠了，他这就是一块破烂木头，还当宝贝看呢。你要买工艺品，前头国营大厂多的是，啥花样没有？”黄耀祖猛地回头，恶狠狠瞪了大妈一眼，指着他鼻子骂：“你懂个屁！这叫极品小叶紫檀，这刀工放眼全国找不出第二个，拿你们全厂塑料盆来换，连这凤凰一根鸟毛都换不来！闭嘴！”大妈被骂得缩脖子，脸上一阵青一阵白，不敢吭声了。周围看热闹的也都倒吸凉气，谁都没想到这不起眼的木头来头这么大。黄耀祖转过头，热切盯着陈峰，连连搓手说：“小兄弟，这件百鸟朝凤图我要了，你开个价。”陈峰伸出一根手指在半空晃了晃，没说话。大妈在旁边小声嘀咕：“1000，抢钱啊！”陈峰还是摇头，脸色平静得很。黄耀祖咬咬牙，一拍大腿，大喊：“行，10000就10000！这极品料子加上这绝顶手艺，值这个价！”这话一出，周围直接炸锅。多少？10000！我的老天爷，10000块钱，那能在市里买2套大房子了。万元户，这摆地摊的小子直接成万元户了。卖塑料盆的大妈双腿一软，扑通跌在折叠椅上，下巴都快掉地上了。他卖一辈子塑料盆也挣不来1万块啊！戴眼镜的大爷更是吓得直拍胸口，庆幸刚才没乱摸。黄耀祖根本不理会旁人惊呼，满脑子都是赶紧把宝贝拿下。他拉开公文包，直接掏出10扎崭新的大团结，啪的一声重重拍在破木桌上。黄耀祖生怕陈峰反悔，急吼吼把钱推过去说：“小兄弟点点，1万块，一分不少。”陈峰看都没看，随手扯过破化肥袋，把10扎大团结往里一扔，动作随意的像扔了几块砖头。黄耀祖看他这架势，心里更认定这是个隐士高人，赶紧掏出烫金名片，双手递过去，态度极其恭敬说：“陈老弟，我叫黄耀祖，在南方做外贸生意的，你这手艺我老黄服了，以后不管我雕出什么好东西，黄耀祖全包了，价格绝对让我满意，咱们长期合作。”我接过名片揣进裤兜，笑着伸出手说：“我是陈峰，黄老板，合作愉快。”黄耀祖赶紧两手握住我的手，用力摇了好几下，随后他招呼助理，两人小心翼翼抱起木雕，像抱亲儿子一样，在众人注视下挤出人群。周围人海里3层外3层围在摊前，一个个眼睛发红，死盯着我装满钱的破袋子狂咽口水。我没搭理他们，收起折叠椅，还了桌子，拎起编织袋，大步走出展销会大门。当我拎着破化肥袋直奔林场办公区，树底下嗑瓜子的街坊大妈瞧见我，互相挤眉弄眼嘀咕起来。他们说瞧见没，陈家那个混子又回来了，扛个破袋子，估计捡破烂去了。又说素云真命苦，嫁这么个男人，连孩子学费都交不起。我脚步没停，懒得搭理，等正事办完，钱自然能堵上他们的嘴。自打南边木材厂停工大半年，林场办公区一点活气都没有。我熟门熟路穿过走廊，一把推开厂长办公室的木门。王厂长正愁眉苦脸抽着劣质烟，桌上摊着下岗工人名单和催债条。听见动静，他抬头一看，眉头拧成了个大疙瘩。王厂长问我跑这儿来干啥，把烟头往搪瓷缸里一按，没好气的说他正烦着呢，南厂几十号人天天堵门要饭吃，账上1分钱没有，让我别来添乱。我说我就是为南厂来的，把破袋子往地上一扔，咚的一声闷响，我拉过木椅子坐下，直接开口说我打算把南厂承包下来。王厂长气笑了，指着我鼻子骂我喝多了吧，拿他寻开心，那是个什么烂摊子我不知道。我说我知道，点了点头。王厂长拍桌站起，骂我知道个屁，设备全坏了，那台大发电机镇上技术员看3回了，说钢体裂了没法修，只能当废铁，没发电机带锯就不转，厂子就是死的，问我拿什么包。我说那是镇上技术员水平不行，眼皮都没抬，承包费1年8000对吧，只要我把机器弄转，厂子今天就归我。王厂长像看疯子一样打量我，林场谁不知道我以前啥德行，居然跑来说修机器。王厂长说行啊，我要真能把那破柴油机鼓到出响，他今天就跟我签合同，抓起钥匙串说走，看我怎么变戏法，修不好以后少来捣乱。两人来到南厂，铁门生满红锈，院里杂草半人高，几个穿旧工装的下岗工人蹲在墙根晒太阳，个个脸蜡黄，瘦得皮包骨，眼神发直。劈破棉袄的赵叔正坐门卫室抽旱烟，见厂长来了，赶紧在鞋底磕掉烟灰站起身。年轻工人李大柱凑上来满眼盼望，问厂长今天有活干嘛？家里米缸见底，孩子饿得直哭，让厂长想想办法。王厂长无奈摆手说干啥干，机器都成废铁了，拿手锯木头啊。我说我能修，他带我来看看。工人们一听，全怀疑的盯着我，有人说我木头都没锯过还会修机器，又有人说厂长别拿他们寻开心了，我能修机器，铁树都能开花。李大柱绝望的蹲回墙根直抓头发，说散了吧散了吧，没指望了。陈峰没理闲话，大步跨进昏暗车间，中间那台老式195型柴油发电机落满后灰，连着生锈的大带锯。陈峰上前摸了摸冰凉机身，他围着机器转一圈，拨弄几下飞轮试了试阻力，又顺着油路摸一遍，心里有底了。陈峰头也不回的喊赵叔拿工具箱来。赵叔见王厂长没反对，赶紧跑去拿来生锈的铁皮箱。陈峰挑把大号扳手，直接拧开侧面盖板，黑乎乎的废机油淌了满手，他眉头都不皱，伸手进油污机匣摸到高压油泵。陈峰说钢体根本没裂，是油泵齿轮卡死，喷油嘴堵了。镇上那些人一看漏油就瞎说钢体裂。陈峰边说边麻利拆下喷油嘴，他拿嘴对准喷油嘴用力吹出脏东西，找根细铁丝通了通，接着拿起铁锤对准油泵齿轮侧面，哐哐敲2下，咔嗒一声脆响，卡死的齿轮归位了。陈峰装回零件，拧紧螺丝，用破布一擦黑手，退后一步喊赵叔摇车。赵叔心里犯嘀咕，拿起沉重摇把插进
进启动孔，咬着牙猛摇，呼哧呼哧，摇把转得飞快，柴油机发出沉闷喘气声，机身跟着直晃。陈峰大喊加减压阀，赵叔一把按下减压阀，呼，排气管猛喷出一股黑烟，紧接着柴油机发出震得人耳朵发麻的轰鸣，突突突突欢快跳动起来，皮带带动大带锯飞速转动，发出刺耳摩擦声，车间一下活了。王厂长烟头掉地，嘴巴张得能塞进鹅蛋，眼珠子快瞪出来了。墙根的工人们听见动静全跑进来，激动得浑身直抖。李大柱扯着嗓子喊赚了真赚了，眼泪都下来了。有人喊老天爷，机器活了！陈峰真有两下子。陈峰拔高嗓门盖过轰鸣，问王厂长机器弄转了，能谈承包了吧？王厂长回过神，用力咽口唾沫，看陈峰的眼神彻底变了，说你小子有真本事，只要拿出8000块，厂子今天就是你的。陈峰二话没说，拉开破化肥带拉链，抓出巴扎崭新的大团结，啪的拍在落灰的操作台上，8000块钱红彤彤一片，简直晃瞎所有人的眼。工人们死死盯着钱，大气都不敢喘。王厂长到细口凉气直冒汗，怎么也想不到陈峰真能从破袋子里掏出这么多现金。陈峰拍拍手上的灰说点点吧，8000块一分不少，又问合同呢？王厂长赶紧叫人拿来空白合同，两人趴在操作台上填好金额，签字按手印。陈峰把合同揣进口袋，转身看向眼巴巴望着他的工人们，大声宣布说大伙听好，从今天起我就是这儿的老板，厂子马上开工，愿意留下的工资照旧，按时发钱绝不拖欠。人群高兴的大声欢呼起来。李大柱抹着眼泪大喊陈老板，我们跟着你干。有人喊对，陈老板指哪儿我们打哪儿，只要给口饭吃，干啥都行。接手废弃南厂第二天，素云木业的招牌就挂上了，靠着之前卖画的名气和南方大老板牵线，厂子刚开工就接了笔大单，500套高档实木家具，预付款直接打了一半，要求只有1个月内交货。钱一到位，厂里的机器立马轰隆隆转起来。可刚干2天，车间主任李大柱就火急火燎地跑进来，一进门就扯着嗓子喊陈老板出事了，这活没法干了。他手里还举着块刚切下来的木板。陈峰放下图纸问怎么回事，让李大柱慢慢说。李大柱把木板往桌上一拍，指着水渍让陈峰看看，这批运来的红松全是刚放倒的湿木头，一锯下去直冒水，要是自然风干最少得晾半年，现在强行做家具，不出半个月全得裂开，到时候人家非让咱们把钱全吐出来不可。陈峰抓起一把木屑捏了捏，确实湿漉漉的粘手，不把水分烘干，做出来的家具就是废品。陈峰拍着手问市里没地方能快速烘干，李大柱叹气说有倒是有，城东木材总厂刚进了套外国机器，专门搞烘干，可那是德国进口的金贵玩意，咱们想借着用门儿都没有。陈峰站起身拿外套说走，去城东看看。两人蹬着3轮车到了城东木材总厂，刚进2楼经理室，就见一个穿西装、头发抹得锃亮的男人靠在老板椅上抽烟，旁边坐着个黄头发蓝眼睛的老外。这西装男是管设备的孙经理，专门代理外国机器。听完陈峰想租设备，孙经理吐了个烟圈，拿鼻孔看人问租设备。陈老板，你当这是在街边租连环画呢？这可是我从国外弄回来的高科技，一套好几万，你们那破厂子配用吗？别给我弄坏了。陈峰没搭理他，拉把椅子坐下问代加工多少钱1立方，给个痛快话。孙经理伸出5根手指晃了晃说加工费500块1立方，少1分不干，要么你干脆买台新设备2万块钱，我让史密斯先生亲自去给你装，包教包会。李大柱一听气得脸都红了，指着他骂500，你怎么不去抢？我们1立方木头做家具才赚多少钱？这加工费一交还得倒贴。孙经理把烟头往烟灰缸里一按，站起身撇着嘴说嫌贵别干啊，没我们这进口机器，你们那是木头只能当柴火烧，全省就我这一家代理，你不买，你那厂子就等着关门吧。旁边的老外虽然听不懂，但也跟着耸肩膀，一脸嘲笑地看着他俩。陈峰一把拉住要抡拳头揍人的李大柱，看了孙经理一眼，开口说2万块买个破铁皮桶子，你留着自己下载吧，不就是个烘干机吗？真当是造原子弹，老子自己造。孙经理捂着肚子哈哈大笑说就你一个收破烂的泥腿子还想造高科技？行啊，我等着看你做出来的家具裂成8瓣，到时候哭着来求我。陈峰没再废话，带着李大柱转身就走。回到厂里，工人们一听借不到设备全蔫了，蹲在院子里抽闷烟。陈峰走到院子中间拍手大喊都别愣着起来干活。陈峰说活人还能让尿憋死，让大柱带人去把后院那废弃的烧水老锅炉刨出来，让赵叔去废品站买50米铁管子，再弄2个大功率排风扇回来。工人们互相看了看，不知道老板要干啥。陈峰蹲在泥地上，拿起半截粉笔刷刷画出图纸，这点木材烘干原理根本难不住他。那进口设备说白了就是热风循环加水蒸气喷蒸，只要控制好温湿度，把木头里的水分逼出来排走就行，用土法一样能干。工人们看不懂图纸，但陈峰吩咐啥他们就干啥。10几号壮士工人光着膀子，硬把后院那台长满铁锈的老锅炉推到车间旁。陈峰戴上面罩，亲自上手，拿电焊机滋啦滋啦焊铁管。他把粗铁管连进锅炉，另一头通进旁边废弃的砖房。砖房顶掏了2大洞，把排风扇死死固定在上面。接着又让人拉来红砖，把漏风的地方全砌死，做成个密不透风的土窑。李大柱问陈老板这玩意儿真能行吗？李大柱看着这怪模怪样的铁疙瘩，心里直打鼓。陈峰说能不能行试了就知道，让把湿木头全推进去码整齐，中间留出通风缝隙。陈峰一挥手，工人们推着小车把几百立方湿红松全装进砖房，铁门一关，砖房的所有缝隙都被泥巴糊得严严实实。陈峰让人在老锅炉里加水，底下炉膛塞满煤块点火，水一烧开，高温蒸汽顺着铁管子全喷进砖房，排风扇通上电呼呼转着，把热气和蒸汽均匀吹到每根木头上。陈峰搬个马扎手在边上，手里拿温度计，隔1小时看一次，指挥工人加煤减煤控温。大火连着烧了3天3夜。第4天一早，厂门口传来汽车喇叭声，一辆黑色桑塔纳停在门外，孙经理夹着皮包走下来，身后跟着那个老外。孙经理扯着嗓子冲院子里喊陈老板，3天到了，你们那破木头烂透没啊？孙经理说我这外国专家可是好心来看看笑话，顺便给你们收尸的。陈峰正拿毛巾擦脸上
上的黑灰，看都没看他一眼，直接冲李大柱大喊开炉。几个工人上前拿铁棍砸开封门的泥巴，用力拉开厚重铁门，轰的一声，一股热浪夹着松木香味扑面而来。工人们戴着帆布手套，把烘干的木头一车车拉出来。孙经理凑上前撇着嘴说瞎折腾什么，用个破锅炉就想烘干木头，我今天非得揭穿你。话没说完，他声音就卡在嗓子眼，惊得下巴都快掉地上了。眼前的木头表面干燥平整，颜色透亮，连一丝裂纹都找不出来。陈峰走过去拿起斧头，对着一块粗红松木咔嚓一劈两半，木头心里干干爽爽，一点水分都没有，断口干净利落。那老外瞪大眼睛，像见鬼一样冲上去抢过木头，说这绝对不可能，拿出测水仪狠狠扎进去，仪器上的数字快速跳动几下，稳稳停住，含水率8%。这数据不仅达标，而且完全达到顶级家具用材标准，比他们那2万块的进口设备轰的还好。老外吓得连连后退，指着冒热气的土窑炉，嘴里叽里咕噜大喊。孙经理的脸瞬间憋得通红，腋下的皮包啪嗒掉在地上。他怎么也想不明白，自己当成摇钱树的2万块进口设备，怎么就被个长满铁锈的破锅炉打败了？陈峰走过去，一脚踩在劈开的木头上，说：“孙经理看见没？你们那2万块的破铁皮，还是留着自己供着吧。”大柱送客。李大柱早憋了一肚子火，带着几个工人上去，连推带搡把孙经理和老外赶出厂门。孙经理连皮包都忘了捡，夹着尾巴钻进车里跑了。院子里，工人们围着那堆干透的木头，欢呼声差点把厂房顶掀翻。土法窑炉一建好，素云木业的产能彻底放开了。院子里天天热气腾腾，锯木头和搬木料的声音响成一片。一车车烘干好的顶级木材拉出来，直接送进车间开料。陈峰正坐在办公室算下个月的流水账，砰的一声，单薄的木门被人一脚踹开，撞在墙上直晃。陈峰抬头看过去，大伯陈建国背着手走进来，下巴快扬到天上去了，活像个大领导。跟在后面的堂哥陈强叼着根没点的烟，2只眼睛在办公室里到处乱转。陈建国拉过椅子坐下，翻了个白眼，说：“疯子啊，你现在能耐了啊，当了老板发了大财，连大伯都不认识了，厂子办得这么红火，也不知道回家报个信。”陈强把嘴里的烟吐到地上踩了踩，哼了一声说：“爸，人家现在是厂长，哪还认得咱们？不过疯子，你这是办得不地道，咱老陈家出了个厂子，肥水咋能流进外人田里？”陈峰放下铅笔靠在椅背上，看着这对父子俩演戏。陈峰连杯水都没打算倒，说：“大伯、堂哥，有事直接说。”陈建国清了清嗓子，摆出长辈的架子说：“既然你叫我大伯，我就直说了，你一个人管这么大的厂子肯定忙不过来，外人也信不过。强子是你亲堂哥，明天开始让他来上班，当个副厂长，帮你盯着下面干活的。”陈强一听，腰杆立马挺直，走到办公桌前，双手撑着桌面说：“疯子，副厂长这位置我坐正合适。还有，我爸说了，这厂子姓陈就是咱陈家的，你一个人独吞不合适，得分1半股份给我，以后厂里的事咱哥俩商量，财务室的钥匙今天先交给我保管。”说完，他伸手就去拉陈峰的抽屉，陈峰一巴掌拍在抽屉上，震得桌上的茶缸子都跳了一下。陈峰看着陈强冷笑，说：“要副厂长，还要1半股份。”陈建国瞪着眼猛拍大腿说：“怎么，你还舍不得？疯子，我告诉你，别给脸不要脸，没老陈家祖宗保佑你能有今天，今天这股份你给也得给，不给也得给。”陈峰没说话，拉开最下面的抽屉，拿出一大摞账本和报表，啪的一声砸在桌上。陈峰说：“行啊，要股份没问题，既然是一家人，那就过来看看账。”陈强凑过去看了一眼，上面全是数字和表格，他初中都没毕业哪看得懂。陈强不耐烦的摆手说：“看什么账，我只管拿钱分红，谁有空看你这些破纸？”陈峰站起身说：“做生意讲究权责对等。”手指在报表上重重敲了2下。陈峰说：“这厂子是我盘下来的不假，但连带设备、地皮和工人安置费，我向银行贷了整整15万。”陈峰说：“还不算欠供应商的8万块材料款。”陈建国听到15万和8万，脸上的肉猛地哆嗦了一下，眼睛瞪得老大。陈峰翻开另一本账本继续说：“现在厂子每个月光还银行利息，加上水电和工资，就要支出2万多，你们要1半股份，太好了。”陈峰拿起计算器按了一通，把屏幕对到2人脸前。陈峰说：“总负债23万，一半就是11万5，既然要占1半股份，这11万5的债，你们今天就得先掏钱平了，拿钱吧，拿了钱股份马上转给你们。”陈峰伸出手看着他们，陈强吓得往后退了2步，脸都白了，说：“你放屁，我是来拿钱的，谁要给你钱？你欠的债凭什么让我还？”陈峰冷笑着说：“你不是要1半股份吗？拿了股份就是股东，赚钱一起分，亏钱一起赔，欠债当然得一起还，这叫商业规则，懂吗？”陈建国急得跳起来，指着陈峰骂：“少在这忽悠人！”外面机器响得震天响，一车车木头往外拉，你敢说没赚钱？你就是想独吞，故意编债吓唬我们。陈峰问：“忽悠你？”抽出一张红头文件拍在陈建国脸上，说：“看清楚，这是法院和银行的贷款合同，盖着公章。”陈峰说：“下个月要是凑不够2万块还款，法院直接来封厂抓人。”陈峰转头看向陈强说：“强子，你刚说要当副厂长是吧？太好了，正好我一个人扛不住风险，一会我就去工商局把厂子法人改成你的名字，下个月要是还不上钱，法院直接抓你进去，蹲个10年8年，包吃包住多舒坦。”陈强双腿一软，差点坐地上，问：“抓我进去？”陈强平时在街上混混还行，一听法院抓人，魂都吓飞了。陈强死死拽住陈建国的胳膊往外拖，说：“爸，这小子欠了一屁股烂债，这厂子是个无底洞，他想拉咱们垫背啊！走，赶紧走，这副厂长我可不当，股份白给我都不要。”陈建国也慌了，他本来就想来吸口血，哪知道厂子背着几10万的债，万一真被套进去，赔光家底还得吃牢饭。但陈建国觉得面子上挂不住，死撑着喊：“陈峰，别以为拿几张破纸就能吓住我，你给我等着！”陈峰冲着
门外大喊：“大柱！”李大柱应了生来的厂长。李大柱带着3个膀大腰圆的保安，拎着橡胶棍冲进办公室。他们早看这对父子不顺眼，一直在门外憋着火。陈峰指着2人说：“去拿合同，现在就让他们按手印签字。今天这股份他们不要也得要，把债务过户一半过去。”李大柱应了声好嘞，抓起红印泥走向陈强，一把揪住他衣领说：“强哥，按手印吧，按了你就是副厂长。”陈强吓得杀猪般惨叫，双手死死往后缩，说：“我不按，我不当了，放开我！”陈建国吓得拐棍都扔了，转身就往门外跑。陈峰一拍桌子问往哪跑，又说既然他们不要股份，就请他们出去，以后没他的话，这2条狗不准踏进厂去办补。李大柱应了一声明白。李大柱一手薅住陈强后领子，一脚踹在他屁股上，另外2保安直接架起陈建国往外拖。陈建国哎呦一声喊轻点，我的老腰啊！又骂陈峰你个没良心的，你不得好死！2人一路上杀猪般嚎叫，工人们全停下活看热闹，只是点点哈哈大笑。到了大门口，李大柱和保安同时发力，李大柱喊了声走你，扑通2声，陈建国和陈强直接被扔出大铁门，在烂泥坑里滚了一圈，满身是泥。陈强爬起来吐了口泥，拉起还在叫唤的陈建国头也不回的跑了，连句狠话都没敢放。李大柱朝地上啐了口唾沫，用力把大铁门关死。厂子大门一关，大伯一家是消停了，可陈峰还愁着呢。他坐在办公室啪啪拨拉着破算盘，看着账面数字直嘬牙花子。买德国那套数控机床最少得18万，厂里满打满算才几万块，去银行贷款，那帮人办事太磨叽，等钱批下来黄花菜都凉了。陈峰推开算盘走到窗边，远处是连绵的老熊里，山里藏着数不清的宝贝，上辈子他在里头摸爬滚打，对那片林子熟透了。陈峰念叨了一句看来还得去老祖宗的钱袋子里掏一把，转身就走。回到家，沈素云正带东东在院里洗衣服，陈峰一头扎进屋，翻出个灰布包，塞进几个硬馒头和一把砍柴刀，接着他又掏出个红布包，里面包着几样老物件，一根兽骨磨的骨针，一团红绳，几枚铜钱，包袱里还塞着一块干净的桦树皮。沈素云擦着手进屋吓了一跳，问峰哥你这是干啥去，带刀干嘛？陈峰说进山一趟，弄点快钱买机器，又背起布包拍拍他肩膀说别担心，我心里有数，最多2天就回来，晚上关好门。说完，陈峰大步出门直奔老熊里，外围早被挖干净了，这次他直接奔着老猎人都不敢去的无人区，在林子里钻了4个多小时，树越来越粗，光线越来越暗，脚下连条路都没，厚厚的烂树叶一踩直冒黑水，满鼻子都是潮湿的烂木头味。陈峰拎着砍柴刀一路劈开荆棘往前摸，草丛里猛地传出一阵嘶嘶声，陈峰定住脚，只见一条手腕粗的花斑毒蛇盘在烂木头上，吐着红信子死盯他，这是当地人说的野鸡脖子，咬一口神仙难救。挖残人讲究不杀生，陈峰没慌，拿长棍在旁边树干上用力敲了2下，啪啪2声，毒蛇受惊，滋溜钻进草丛没影了。陈峰松了口气，继续往深处走，找野山参得看地气。陈峰专挑背阴，土质松软还长着大红松的坡地，他抓起把黑土闻了闻，一股清凉的土腥味，这是正宗参土。就在这时，头顶树杈传来2声鸟叫，啾啾2声，陈峰眼睛亮了，这是棒槌鸟，专吃人参子，有它在8成有人参。他顺着鸟叫放慢脚步，猫着腰往前蹭，绕过一棵大红松，陈峰猛地停下，屏住呼吸。前方10几步远的杂草里挺着一根绿色细杆子，杆子顶端一簇红艳艳的果子正迎风轻晃，那是人参的红籽。陈峰瞪大眼死盯那植物，心里默数叶子，1、2、3、4、5、6，整整6个掌状副叶，行话叫6品叶。人参长一片叶得好几年，这起码是150年往上的老祖宗。陈峰激动的血直冲脑门，深吸一口气，扯着嗓子大喊。他喊了声棒槌，这是老规矩，喊山定餐，告诉山神爷这宝贝他看见了。喊完他几步上前，双膝一弯，直接跪在老山参跟前。他掏出2头拴着铜钱的红绳，手抖着套在人参杆子上打了个死结。老辈人说人参成精会跑，拴上红绳就跑不了，其实也就是做个记号，接下来才是硬仗。陈峰掏出兽骨针，挖极品老山参绝对不能用铁器，铁锈器一碰参须子，人参就会烂。他趴在地上，脸贴着泥，用骨针一点点挑开表层烂树叶，黑土被轻轻拨开，人参顶部露了出来。陈峰倒吸一口凉气，那炉头一层叠一层，弯弯曲曲，长得像大雁脖子，行话叫雁脖炉。光看这长度，年份绝对超150年。陈峰咬牙说发财了，机床有着落了，动作更轻了。太阳偏西，林子里光线变暗。陈峰连跪了6个小时，膝盖麻木，腰酸得像针扎，却一动不敢动，汗水流进眼睛，辣得生疼。他连手都不敢抬，只能拼命眨眼把汗挤出去。野山参最值钱的就是细须子，断一根头发丝细的须子，价钱就得掉一半。骨针在土里漫游，遇到小石块，他就用2指捏住，一点点往外拔。遇到树根挡路不能砍，只能一手掰着树根，一手拿骨针在缝隙里抠土。天彻底黑了，陈峰把手电筒咬在嘴里，借着微光继续挖，整整10个小时，他双手抖得不成样，食指全糊满黑泥。终于，最后一点泥土被挑开，一株完整的100年野山参全虚全已地躺在土坑里。陈峰吐出手电筒，大口喘粗气，一屁股坐地上，借着光仔细端详，参体发黄，表面满是一圈圈细密的铁线纹，长长的身须上接着米粒大的珍珠疙瘩，燕脖炉、铁线纹、珍珠疙瘩全站齐了，这品相绝对是极品。陈峰掂了掂分量，足有小2两重，按老秤7两为参8两为宝的说法，这绝对是吊命的神物。陈峰没敢耽搁，拿出一早备好的新鲜青苔铺在桦树皮上，把老山参平整放上去，理顺每根须子，盖上青苔，用桦树皮卷好，拿草绳扎结实。他把树皮包塞进贴身内兜，用衣服紧紧裹住，连夜下山。不管林子多黑路多滑，陈峰一路狂奔，他怀里揣着的不仅是18万的机床，更是全场几百号人的饭碗。天蒙蒙亮，陈峰推开自家院门，沈素云正准备做早饭，看他满身是泥，眼睛通红，吓得锅铲都掉地上了。沈素云跑过来问他这是咋了，是不是遇着野兽了？眼泪在眼眶里打转。陈峰咧嘴一笑说没事，没遇着野兽，遇着活菩萨了。
他没掏老山参，这东西太扎眼，知道的人越少越好。陈峰跑到水缸边，一桶凉水从头浇到脚，洗掉泥腥味，换上干净衣服，连饭都没吃，直接把换洗衣服塞进帆布包。陈峰边系扣子边交代素云，说他得去趟京城，厂子那边让大柱盯着，谁来闹事直接打出去，等他回来，咱厂子就能起飞了。沈素云不知道他干了啥，但还是用力点头说让他路上小心，家里有他。陈峰背起包，摸了摸怀里硬邦邦的树皮包，大步出门直奔火车站。绿皮火车哐当响了一天一夜，车厢里全是汗臭和烟味。陈峰坐在硬座上，两眼熬得通红，硬是没敢合眼。他的手死死捂着胸口，外套里那个硬邦邦的树皮包紧贴着肉，这包里装的不是老山参，是他素云木业几百号工人的命，也是他翻身的本钱。火车一进京城站，陈峰背起帆布包就往下挤，出站拦了辆黄面的，直奔京城最大的古玩街琉璃厂。他早打听好了，这儿最大的嘉禾拍卖行专收顶级好货，只要东西真，给钱最痛快。到了嘉禾拍卖行门口，里头装修的金光闪闪，陈峰穿着没洗干净的旧夹克，脚踩沾满黄泥的解放鞋，刚迈进门槛就被个穿西装的年轻伙计拦住。伙计上下打量着陈峰，一脸嫌弃，问他干啥的，是不是走错门了，让他收破烂去后街卖山货去菜市场，说这儿是高档拍卖行。伙计明确表示这里不收他那些碎铜烂铁。陈峰看都没看他一眼，大步往里走，说他不卖破烂，他卖命。伙计急了，伸手就要推，陈峰肩膀一晃，轻松躲过，扯着嗓子大喊，说他手里有株100年以上的纯野山参，刚出土的，他们要是不要，他转头就去对面，耽误了这笔大买卖，他一个打工的担得起吗？这话一出，大厅里几个看古董的客人都停下脚。100年野山参，这年头几十年的都少见，100年的那可是传说里的东西。里头的木门吱呀一声开了，走出来个戴金丝眼镜的中年男人，他皱眉瞪了伙计一眼，转头看向陈峰，说他是这里的王经理。小兄弟，饭可以乱吃，话不能乱说。100年野山参，整个京城也找不出几颗，问他包里真有吗？陈峰没废话，直接走到大厅中间的红木桌前，放下帆布包，他拉开拉链，手伸进贴身内兜，小心掏出那个用树皮裹得严严实实的包块。王经理凑近2步，眼神里还透着怀疑。陈峰解开外头的细绳，拨开最外层树皮，里头是一层带着泥土湿气的青苔。扒开青苔，一根拴着红绳的老山参露了真容，只看了一眼，王经理连气都不喘了。那老山参的炉头长得吓人，根须密密麻麻像张大网，最绝的是餐体上一圈圈深褐色的纹路，清晰的跟刀刻上去的一样。王经理结巴了，一把推开挡在前面的伙计，整个人趴在桌上，脸都快贴到老山身上了。看了足足半分钟，王经理猛地抬头，一脑门子汗，让我先坐，让伙计赶紧上好茶，去后院把薛老请出来。伙计也看傻眼了，连滚带爬往后院跑。没过5分钟，一个满头白发穿唐装的老头被伙计搀扶着走出来。这老头正是京城鼎鼎有名的国医圣手薛老，平时各大医院遇到治不了的病都得请他去坐镇，今天他正好在拍卖行后院喝茶。薛老走得慢吞吞的，语气里透着不高兴，说什么100年老参非得把他这把老骨头折腾出来。王经理赶紧让开位置，让薛老快长长眼，这东西他拿不准。薛老走到桌前，半眯的眼睛猛地睁大，他一把甩开伙计的手，从口袋掏出白手套戴上，又摸出个高倍放大镜。老头的手抖得厉害，拿放大镜一点点从老山参的炉头往下看，大厅里静的掉根针都能听见，所有人都在等薛老发话。薛老边看边念叨，炉长晚密，这是正宗的野山参炉头，声音都在抖。再看这皮色，老皮紧实，铁线纹又深又密，一直延伸到主根下头。这须子清疏不乱，上面还长着珍珠疙瘩。薛老猛地直起腰摘下放大镜，大口大口喘着粗气。他转头死死盯着陈峰，眼珠子通红，问这东西我从哪弄来的？陈峰看着薛老，不怂也不巴结，语气平稳，说是东北老熊岭无人区的深山老林里我自己挖的。薛老连说3个好字，激动的直拍大腿，说这哪是药啊，这简直是吊命的神品，只要人还有一口气，切一片含嘴里，阎王爷都得在门外多等3天。这是真正的100年老山参，无价之宝。大厅里一下炸开了锅，几个懂行的客人眼睛都绿了，围上来就想看，被王经理张开双臂死死挡住。王经理扯着嗓子喊，让众人去都退后，碰坏一根须子你们赔得起吗？转头看着陈峰，脸上的笑挤得像朵菊花，问陈老弟这东西打算怎么卖？陈峰端起桌上的茶杯喝了一口，说你们是拍卖行，当然是上拍，越快越好，我赶时间。王经理搓着手，说好说太好说了，今晚咱们嘉禾正好有场秋季大型拍卖会，来的全是大老板和外商，我马上让人重新印图册，把你这株100年老山参当压轴大件加上去。晚上8点，嘉禾拍卖行2楼的贵宾大厅亮堂堂的。陈峰坐在最后一排角落，看着前面黑压压的人头，今天来的人真不少。前排坐着的不是穿名贵西装的港商，就是脖子挂粗金项链的煤老板。前面10几件古董字画拍得不温不火，最高的一件也就拍了3万多块。到了9点半，拍卖师敲了下木锤，清清嗓子说：“各位老板，接下来是咱们今晚的压轴重头戏，临时加拍的一件绝世珍宝。”2个穿旗袍的礼仪小姐推着小车上台，车上放着个黑色的金丝绒盒子。拍卖师戴上手套，小心打开，大屏幕上立刻打出老山参的特写，经过咱们京城国医圣手薛老亲自鉴定，这是猪刚出土的正宗100年野山参，炉、听、皮、纹、须5行全美。薛老原话，这是能从阎王爷手里抢命的神品。台下一阵骚动，好几个老板直接站起来，伸长脖子往前看。拍卖师举起木锤说：“100年野山参起拍价5万，每次加价不得少于2000。5万，在90年代初，这笔钱能在京城买套相当不错的小4合院了。”陈峰坐在后排，手心微微出汗，他知道这东西值钱，但他需要更多钱买设备。前排一个大肚子煤老板直接举牌喊了声5万5，嗓门大的震耳朵。旁边一个戴金丝
斯眼镜的本地富商紧跟其后喊了声6万、6万5、7万，价格一路往上飙，根本停不下来。这帮有钱人最怕什么？怕没命花钱。一株能掉命的百年老山参，对他们来说就是第二条命。一个操着南方口音的瘦高个站起来喊了声10万，直接把价格抬高3万。大厅里安静了一下，10万块，这已经是个天文数字了。煤老板咬咬牙，再次举牌喊了声11万，老子买回去给我爹泡酒。南方瘦高个脸都不变一下，说了声12万。煤老板气得脸上的横肉都在抖，喊了声13万。就在两人较劲时，第一排正中间一直没动静的灰西装男人站了起来。他看着50多岁，头发梳得整整齐齐，一看就是个久经商场的大老板。灰西装男人声音不大，但清楚传到每个人耳朵里，说了声15万。全场一点声都没了。煤老板张张嘴，最后还是把牌子摔在椅子上，不吭声了。拍卖师激动的声音都劈叉了，喊15万。这位海外回来的林先生出价15万，还有没有更高的？陈峰攥紧拳头，15万远远超出他的预期，这笔钱足够买下最先进的烘干窑炉和数控机床了。拍卖师举起木锤喊了声15万一次。刚才那个本地富商擦了把汗，咬着牙举牌喊了声15万2千。灰西装林先生转头看了富商一眼，语气十分诚恳说：“这位朋友，家父在海外病重，西医已经没办法了，就等这株老参吊命回国落叶归根。我林某人今天势在必得，得罪了。”说完，林先生重新举牌大喊了声18万。轰！整个大厅彻底炸了，18万，简直是疯子才会出的价。那本地富商像泄气的皮球瘫在椅子上，连连摆手退出。拍卖师举着木锤的手都在哆嗦，深吸一大口气。拍卖师用尽全身力气喊了18万1次、18万2次、18万3次成交。啪的一声，木锤重重落下。陈峰长长吐出一口气，整个人靠在椅背上成了。半小时后，拍卖行贵宾室里，王经理把一张盖着红章的银行汇票双手递给陈峰。王经理说：“陈老弟，你今天可让咱们嘉禾开眼了，18万的成交价破了咱们行的记录。”王经理笑得合不拢嘴。王经理说：“按规矩我们要抽10%的佣金，但林先生为了感谢你这株救命参，把你的佣金全替你交了，这18万一分不少，全在这儿。”陈峰接过汇票看了一眼，18后面跟着4个0，这不光是一张纸，这是素云木业崛起的根基，是他陈峰打下商业帝国的本钱。他把汇票仔细折好，贴身放进最里面的口袋，还用力拍了2下。陈峰站起身，拎起就帆布包，大步走出拍卖行大门。他带着这笔改变命运的巨资，准备大批采购先进设备，大干一场。半年后，18万巨款砸进场里，素云木业的牌子正式挂上大铁门，大红绸子一拉，2挂10万响的鞭炮震天响，厂区里彻底大变样。漏风的破木棚全推平原的盖起3排亮堂的大红砖房，车间里，陈峰花重金从南方运回的8台数控机床正嗡嗡转着。赵叔戴着黄安全帽，攥着对讲机一路小跑过来，满头大汗，兴奋地直拍大腿说：“陈老板，这洋机器太神了！电脑上输几个数，木头送进去，1分钟切出来的料分毫不差，这效率顶咱们过去10个老师傅干一天。”陈峰递给赵叔一根烟，陈峰说：“这只是刚开始，咱们的烘干窑炉也调试好了，木材含水率全能压在8%以下，以后咱们的家具，这批家具卖到哪儿都不会开裂变形。”正说着，李胖子夹着黑皮包，气喘吁吁从大门外跑进来喊：“陈老板，南方那边的经销商疯了！”李胖子拉开皮包，露出一沓沓钞票，咱们新出的那批货刚落地就被抢空了，他们挥着票子在火车站堵我，非要加订单。陈峰摆摆手笑了。陈峰说：“国内的单子先放放，今天有大客上门，咱们得赚外国人的钱。”话音刚落，场门外按响喇叭，一辆黑色桑塔纳开进场，停在办公楼前。市外贸局的王科长推开车门，领着个黄头发蓝眼睛的美国大客商史密斯下车，后面跟着个戴眼镜的翻译。史密斯刚下车就皱起眉头，用手在鼻子前猛扇，满脸嫌弃。翻译凑上来，下巴扬得老高。翻译说：“陈老板是吧？史密斯先生说了，你们这地方灰尘太大，机器也破，你们中国的木器厂也就是做最低级的代工，一把木头椅子最多给你们2美元加工费，不能再多了。”王科长急得直搓手，把陈峰拉到一边，压低声音说：“陈老弟，这可是咱们是好不容易拉来的外汇客商，上面下了死命令，必须拿下这笔订单。创汇你可千万顺着点，别把财神爷气跑了。”陈峰笑了，根本没搭理那个翻译，直接冲史密斯招手说：“破不破？看了货再说，跟我来。”陈峰大步走在前面，推开新建的成品展厅，大门一开，史密斯看直了眼。展厅正中间摆着一排排崭新的实木圈椅，这是陈峰闭关3个月捣鼓出来的新玩意，看着全是老祖宗传下来的榫卯手艺，连根铁钉都找不着。陈峰把现代物理的力学原理加进去，重新设计了底座和靠背的受力点，木料全是用自研窑炉烘干过的上等好木头，刷了一层清漆，木纹亮闪闪的。周先生今天正好在厂里做客，正拿着放大镜围着椅子转悠，看到陈峰带人进来，周先生竖起大拇指说：“陈老弟，你这手艺绝了，这榫卯咬合的严丝合缝，简直是艺术品。”史密斯走过去撇了撇嘴，伸手抓住椅子背用力晃了晃，椅子纹丝不动。史密斯不信邪，冲身后的壮汉保镖使了个眼色，那保镖足有200多斤重，走上前毫不客气的一脚踩在椅子面上，整个人站上去还用力往下跺了2脚，换做普通木椅子早散架了，但这把圈椅连个嘎吱声都没出，稳稳当当撑住200多斤的重量。史密斯眼睛瞪圆了，直接让2个保镖一起站上去，400多斤压在上面，椅子连晃都没晃一下。史密斯赶紧让保镖下来，自己趴在地上扒着椅子腿仔细看，找了半天连个钉子眼都没找着，全是木头和木头死死咬合在一起的机关。史密斯猛地站起来，指着椅子大叫说：“这不可能！”翻译赶紧翻说：“史密斯先生问，这连个螺丝都没有，怎么可能这么结实？”陈峰冷笑一声说：“这叫中国榫卯，用不着你们的铁钉，放上100年也散不了架。”史密斯彻底服气，态度转了180度，竖起大拇指叽里呱啦说了一大通。翻译激动的直接把说他说这质量比德国货还牛，问咱们1个月能产多少，他全要了。陈峰不慌不忙伸出5根手指说：“一把椅子50美元，先款后货，1个月最多交2000
2000把。王科长吓得腿一软，死死拽住陈峰的袖子说：“老弟，你疯了！$2你涨到50美元，要价太高，把人吓跑了咋整？”史密斯听完翻译报价，根本没犹豫，直接从怀里掏出支票本，趴在桌上刷刷签字，一把拍在陈峰手里。翻译扯着嗓子喊说：“50万美元定金，这批货我全包了，以后你们厂的出口单子我全接了。”翻译扯着嗓子喊，声音都在抖。王科长看着那张50万美元的支票，眼珠子都快瞪出来了，激动的一把握住陈峰的手说：“陈老板，你这可是给咱们市创了外汇记录啊，市里绝对要给你发大奖。”陈峰把支票揣进兜里，看着满脸堆笑的史密斯扯了下嘴角，想压榨中国工厂门都没有。这笔大单子一签，素云木业彻底在国际上打响名号，订单成堆飞过来，直接排到后年。一转眼到了大年30，京城2环里一套3进的大4合院，是陈峰上个月刚砸重金买下的，院子宽敞的很，四面全是青砖灰瓦的大正房，正中间2棵老枣树挂满红灯笼，把地上的白雪照得亮堂堂的。厨房门一开，热气混着肉香味飘出来，沈素云穿着新买的红呢子大衣，头发烫了时髦的卷，端着一盘刚出锅的饺子走出来，笑着喊：“开饭了，都别玩了，赶紧洗手去。”东东穿着厚红棉袄在院子里疯跑，手里举着滋滋冒火星的仙女棒，边跑边喊：“爸爸，看我画圈圈，大房子真好玩。”陈峰站在台阶上笑着，一把将儿子抱起举高，惹得东东咯咯直笑。沈涛掀开门帘从东厢房走出来，个子窜高一大截，戴着副黑框眼镜。姐夫，我这学期又拿了1等奖学金。沈涛扬了扬手里的成绩单，笑呵呵地说：“我们教授说了，等我毕业直接推荐我去大企业，不过我想好了，哪儿也不去，就去你厂里给你管账。”陈峰拍拍沈涛的肩膀：“行啊，小子有志气，赶紧进屋，外面冷。”一家人围坐在堂屋的红木大圆桌旁，这桌子是陈峰亲手打的全用顶级紫檀木，桌上摆的满满当当红烧肉、清蒸鲈鱼、4喜丸子小鸡炖蘑菇，中间还架着个热气腾腾的铜锅涮肉。电视机里正播着春晚，陈峰从兜里掏出3个厚厚的大红封，挨个递过去。东东这是压岁钱，拿去买炮仗。小涛这是给你的奖学金，买点好书。最后陈峰把最后的一个红包塞进沈素云手里，沈素云捏着沉甸甸的红包，眼圈红了，她紧紧抓着陈峰的手，声音发抖：“峰哥，这日子我以前真是做梦都不敢想，半年前咱们连锅都揭不开，现在居然住进京城的大院子了。”陈峰反握住他的手：“好日子还在后头呢，以后咱们家的厂子要开到全世界去，让你天天过好日子。”院子外面响起震天的鞭炮声，5言巨大的烟花冲上夜空。陈峰站起身，拿起桌上的茅台酒，给自己倒了满满一杯，仰头一饮而尽。